今天天气这么热，还劳各位在这边哈，非常不好意思哈。刚才有提到哈，这个烧菜很重要，抓住男人的胃哈。我要讲一个笑话，最近在网络上看了一个笑话。请问一下，小三会不会烧菜？大部分都不会烧菜，所以拍谁啊？跟你那个理论有点不太合。现在时代变，时代变了要改变一下哈。时代变了说一下，但是我们真正来讲是要抓住自己的胃。刚才有在讲说我们在家里吃饭啊，吃什么？请问一下，如果从今天开始，不，如果我跟你讲说要一辈子叫你吃饭都吃糊烂糊烂的软饭，你愿不愿意？就算有美食，但是基本的一个饭就是软饭，你可能受不了吧？但是如果我跟你讲你在家里吃的饭有可能是软饭，你相不相信？来，我先问一下哈，我今天的日子是，明天就是情人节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可以回去表现一下，看看把饭烧的好吃一点。啊，错了一辈子没关系，错了半辈子没关系，还有机会表现。啊，回去可以试试看哈。我们今天来试试看，就是说我希望你们回去的时候烧饭改一下。啊，举例来讲，假设洗了米三杯米以后，洗完了以后，是不是内锅要加三杯水？请问你会加滚水还是加冷水？要滚水，越热就是饮水机的热水就可以。为什么？我来解释一下哈。我们要讲科学的根据哈。如果你下面条或者下正常的水饺，不是冷冻水饺，你要 Q 的话，请问你是等水滚了再下，还是就冷水就下去了？应该是滚水再下，滚水再加。请问你要吃火锅的时候，有一些叶菜类要去穿烫的时候，你是一开始就等不及了，就把叶菜类丢到冷的汤里面去煮，把它炖熟了，还是你会等水滚了再把叶菜类丢进去？那你们懂吗？对不对？哈，大部分都懂啊。那你懂的话，同样的道理，为什么烧饭就忘掉？这个就讲传承哈。我讲传承出什么问题哈？阿嬷烧饭是对的。为什么传到我们出错了？我们来看一下出什么问题。我们现在用大同电锅，大同电锅因为怕扑出来，所以把火力开得很小。阿嬷的时候火是很大的一个灶，对不对？是冷水没错，但是放在上面是不是一下就煮滚了？一下煮滚就等于是穿烫，所以那个米很好吃。自从我们用大同电锅以后，大家为了方便就随便传承传错了，同意吗？我最近还有碰到另外一个例子更好玩。有一个阿嬷跟我讲，她以前哦手艺非常棒，炒肉丝啊、豆干肉丝什么肉丝一坨下去炒爆炒一下，非常香，全家抢光光。现在家里剩两老口，她还是一样用老方法在烧，当然肉丝不可能那么多了，对不对？一点点肉丝，一样大火的油去爆，爆完了肉丝硬的跟石头一样，每天被先生骂，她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她说我烧了一辈子都很好，为什么现在就出问题了？请问？锅子会不会影响？量会不会影响？火会不会影响？这个叫火候，有的人叫看饱、配饱，对不对？事实上，我从小的时候有问题的时候问妈妈的时候，妈妈就跟我讲：火候卖差了，就是火候，就火候就对了。一句话，永远就是火候。你出什么问题问妈妈都是说火候、火候、火候。久了以后你就不想问了嘛，对吧？就好像你的朋友出了状况，你问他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，他说我很好，我不需要你帮忙。你还有办法去帮他吗？你只有走开，对不对？走开就，你就真的支援不了他就对了。我的意思说，你唯一可以问，从小可以问的妈妈或者阿嬷，那时候就讲，这叫火候，火候。讲了一辈子以后，你大概永远就知道，火候就是没有答案，就是要去摸，可能要30年的经验，慢慢就懂了，就会悟出来了。烧菜需要这么困难吗？你们回家试试看，给自己一个机会，好不好？也就是烧饭的时候呢，就像下面条跟下这个水饺，正常的水饺哈，用水滚了再下去就好。那我这个米洗好以后，我可不可以把内锅直接加滚水？三杯米就加三杯滚水，一杯米就加一杯的滚水，或者多一点都没关系。啊，那如果说你觉得米太 Q， 真的会很 Q， 我在家里烧的时候就发觉被我妈偷偷加水。我自从改成滚水烧，我妈火大就多加一杯水。你们有没有听过三杯米可以加四杯水来烧饭？可不可以？基本上不行，对不对？哎，我妈加四杯也可以。后来我火大，我改四杯半也可以。我后来改成五杯也勉强可以。为什么？
滚水的话，因为米有穿烫以后，其实你怎么烧多少水问题不大，好不好？问题不大。如果你烧过咸稀饭，就知道我的意思。咸稀饭水滚了，一大锅水滚了，米是不是丢进去了？煮沸腾了，好了就捞起来，就这样而已嘛。多的水我不要了，总可以吧？就这样而已啊，饭没有糊掉。所以真的，情人节到了，回去表现一下哈，不管是男的女的都可以回去坦白从宽，自首无罪，对不对？把以前错的地方改过来。那你说我家里没有滚水，没有饮水机，没有问题。假设你的内锅可以加热的话，里面没有涂布的话，你把米洗好，可不可以到瓦斯炉上先热一下？可不可以？热一下，有点差不多快滚了就好，拿起来就好，再放锅。外锅无所谓，好不好？电锅，大龙电锅要加一，假设加一杯水嘛。那传统的那个电子锅你就不加水嘛，外锅不加水，就这样而已，好不好？非常容易，好，给自己一个机会去试试看。那在讲课之前，我再讲一个改变哈。我们是情人节是七月十四，今天七月十三，对不对？明天有情人节可以表现。日本的情人节是二月十四，还有三月十四，有没有听过白色情人节？二月十四是女生要送巧克力给心仪的男生，三月十四是回礼。你看他们是不是很啰嗦？啊，这个我们呢是七月十四，我们走外国人，对不对？他们走。中国人是二月十四哈，等于是类似这样哈，但还有一些白色情人节。我的意思说，即使大家都是亚洲，都有不一样的东西，我们在烧东西也有不一样的东西。刚才在讲阿嬷烧这个肉丝的时候，人多的时候，十个人的时候，肉丝大锅的时候，随便炒一炒，肉丝有没有可能立刻会熟？不会，对不对？温度是不是降下来了？刚好肉丝就有点在做熟成，软嫩软嫩，刚刚好。那有人说，哎，我也有方法。我加太白粉，请问加太白粉去煮炒肉丝的话，是把锅子都粘在一团了？这是第一个很麻烦。第二个，你的肉丝加太白粉，就像下雨治水一样，他爸爸治水是用围堵的，成功了没有？被杀掉了。太白粉就等于围堵，功能不大。但是如果你说我用低温的，对不对？油稍微跑一跑。或者因为肉很多的话，温度不够高，也就等于是低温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，我的肉没有一次给它烧到滚就可以。我来举个例子哈，假设这个是一个厚切的牛排，稍微煎一下，稍微煎一下，中间还没有熟，对不对？然后我把它放在旁边，先放个二十分钟，它自然就会软一点点。这时候再去煎就好了。好，家庭主妇哈最怕三道菜，我来讲一下，一个牛排。一个是煎猪肝，一个是炸猪排，为什么呢？这三道菜没有办法掩面证据，不承认错。来，我讲个例子，我住眷村，隔壁的王妈妈他们家十个人，我们家假设四个人，同样去烧一锅肉的时候，每一次我都是先吃隔壁的王妈妈家的肉，先可以吃，所以我长得比较大，我脸皮很厚，到隔壁去偷吃，因为隔壁好了，我闻到香味我就去赖皮就去吃一点。永远我们家烧的就比较慢，很奇怪，小锅的怎么会烧的慢？欲速则不达。我每次问我妈妈，我妈就有很多理由：锅子不一样，尺寸不一样，肉不一样，人不一样，地点不一样，反正很多理由。有一天，隔壁王妈暗示我说：“今天我跟你妈妈去买的肉是同一摊买的，同一块肉切下来的。”我回去又再问我妈，我妈要砸我，为什么？找麻烦嘛，卖差，走开，不要吵就对了。但是我还是继续在问，所以今天我才会来讲。后来我发觉一件事哈，奇怪了，过年的时候我妈烧东西来跟隔壁一样，马上就好了。过年的时候量是不是多了？哎，我妈烧的肉已经好吃了，也不会煮很久了。那为什么平常她烧就输给隔壁呢？要很快，要烧两倍的时间。过年是不是锅子很大？是不是烧很多东西？是不是跟隔壁是一样十个人啊？我烧起来有没有办法很快到滚？有没有办法？是不是要拖个三四十分钟？这一段时间肉刚好在做快速熟成，肉就变嫩了，肉变嫩了，再煮一下熟就好了嘛。我们来讲隔壁为什么王妈煮得很快，她煮的因为很慢，所以肉煮到这里是不是就已经变嫩了？所以煮到这里是不是就熟了，就可以拿起来了？我妈妈煮的话一次就到这里过头了，怎么办？继续再炖一个钟头，麦差不要啰嗦，再炖一个钟头。再炖一个钟头，把它炖烂了，浪费了瓦斯，浪费了时间，肉也没那么好吃。这样懂意思了吗？
所以你看，我讲这个意思就是，你们在家里过年过节，你们就会碰到这种情形，就做对了。为什么？锅子大，火不够旺的时候，是不是在做熟成？就不小心做。我还碰过一个家庭主妇更好玩，他跟我讲啊，奇怪了，同一个猪肝我切两半，一半去煮猪肝，全家抢光光；另外炒猪肝，全家都不吃，自己吃。为什么？炒猪肝它是从头炒到尾，猪肝有没有做熟成？没有，就炒硬了。煮猪肝的时候是不是跑血水？跑完血水是不是换一个锅子，用冷水慢慢煮起来？是不是有机会刚好在做熟成软化了？猪肝，炸猪排也是一样，好不好？猪排你一次煎到底就硬邦邦的。假设你猪排分段式在煎的话，煎一下摆旁边停一下再煎就嫩，好不好？所以科学机密是吧？讲完就很简单，你懂这个科学的话，即使你做错啊，你至少说啊，我记得我听过了。我再试试看，我知道怎么调整。我在社大，有一些人啊很心急过来，老师啊，别啰嗦啊，配方给我就好，我要下课了，我要先走，一定有事。我说，如果你来这样学的话，哈，你可能不适合来学科学的。我说，如果我们像打靶，我把这个枪绑好以后呢，命中红心，你只要扣扳机，我给你照相，说你打中了，然后颁个奖，说你很棒。另外一个方法是我教你怎么调整。风向、重力、修正歪，三枪打不中没关系，第四枪以后枪枪命中。我说你要选哪一种？他说好了好了，我今天时间留给你。好，基本上我们本来就应该要学懂，学语言哈，跟学这个字、这个技术是不一样。语言的话，我们不用懂都没关系，就是一直讲一直讲，讲久了是不是就会了？从小跟阿嬷去讲一些本地话，是不是就会讲本地话？那个没有技术没问题，对吧？我们脑袋训练本来就应该这样，啊！但是呢，学英文也应该这样。很不幸，我们台湾学英文又反过来了。学英文是不是先学文法，就学的坑坑巴巴，就学不起来，对不对？事实上，母语的话是应该是多讲就对了。但是学技术的话，真的是从科学来做会比较简单一点。如果有人一开始就跟你讲的话，你这一辈子错很多东西都没关系，错了学到经验，或者错了悟出道理来。是不是就会烧了？真的要自己悟出来，好不好？我觉得我们不要接受说啊，火候就是这样子。我从小就不接受这个，所以跟我妈常常会有冲突。我再举个简单例子啊，有一段时间我在科学园区回到台北的时候呢，饭都冷了，菜也冷了，我老妈一定给我留起来，帮我留一点。我跟她讲，青菜留给我，叫我自己炒，可不可以？我妈说不行，她一定要炒，她说免得麻烦。我说我自己洗锅子，我不要你洗，后面我洗。哦，不行。不要啰嗦，我炒完给你吃，给你什么吃什么，但我可以不吃吧，我就摆在那边一个礼拜，我就不吃。我妈乖乖的把青菜就留给我，生菜锅子我说你不用洗，你炒完了锅留下，我回来自己烹炒一下。请问这样青菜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吃饭那个白饭啊，我老妈每一次都会多烧一点，不是有剩饭吗？她就把剩饭铺在上面，叫我们吃剩饭，先吃剩饭，再吃新鲜饭，每天都在吃剩饭。那我就很贼，我就捞下面的吃啊！被我妈看到以后，你知道我妈怎么办吗？霍一霍，霍一霍。那我又要吃剩饭，我又老招来不吃，我不吃总可以吧？我多吃点菜，我就是不吃饭。我的胃量很大，我只要不吃饭，饭是多剩下来。我老妈跟我熬了一个礼拜以后投降了。我说你饭少烧一点，不够我不会讲话。你已经看到一个礼拜我都不吃饭都没事，我可以去煎个荷包蛋，弄什么蛋？我们现在请问一下。是吃得太饱生病，还是吃得不够生病？街上的小太饱多不多？我们每一个肚子是不是都凸出来一点点？我不是打架小太饱哈，对，我们大家都有一点小太饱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我们现在应该开始啊，减量，要吃到好吃，啊，要讲究，好不好？不要将就，这很重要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来开始要上课。啊，我简单介绍一下我自己哈。那这边有一本书，这是我写的哈。那本身来讲，就是把菜煮好不必靠经验，关键在科学，同意吗？我刚才举几个简单例子，对不对？科学最重要。传承的人如果不好的话，或者他不知道的话，他叫你卖差的话，到最后你根本学不到东西。啊，科学的方法就好像给你一个地图，叫你去基隆，我告诉你方位，你是不是有一天可以到基隆？不管是走中央山脉，或者是走路，或者骑脚踏车，或者坐高铁，是不是有一天很快就可以到？慢一点、快一点都可以到。如果你不告诉你方向，
卖差了，不要问了，基隆就是基隆，就是走就对了，总有一天你走得到，搞不好你一辈子都走不到，对不对？一辈子在那边打圈圈就走不到啊。那我本身这边有一个 Facebook 粉丝团，厨房里的美味科学，就是这本书的，好不好？啊，那我欢迎你们今天听了有什么东西想跟我互动的话，回家做一点实验，真的一定要知道、知道、做到，好不好？我希望你们真的去做，实际去做，看看有没有问题，好不好？明天是一个很好的时间，可以去做做一下，对不对？你不去做的话，明偷偷的做掉，或者你把对方烧的水哈，他煮完以后，等他一走开，你就把水倒掉，倒掉，重新加滚水，加到差不多搅，差不多搅没关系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等一下吃饭看怎么样就好，然后你就发现，哎，奇怪，今天饭怎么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你也不要讲为什么，对不对？哎，奇怪，今天烧的饭特别好吃，是不是情人节你特别处理的？有没有人在家里烧饭是有加油的？有没有？加油，对不起，那个没意义，好不好？还有人加盐巴的，会有点咸，也没有意义，啊？还有人加什么？加醋的。还有一个更可怕的哈，家里要是有小朋友在学校读书的话，学校假设有提供营养午餐，对不对？他的饭假如是外包从外面送进来的，他早上可能五六点是烧大锅的饭，他怕饭会酸掉，政府允许他们加食品安定剂。请问你希不希望你小孩吃的饭每天里面都有加安定剂？不希望，对不对？查一下看我讲对不对，好不好？找不到到网上来要，好不好？张老师，你讲这个我找不到这个资料，你给我，好不好？我就给你。我建议你们自己到上网去找，练习一下找这种资料，一定要去找。找不到跟我要，好不好？我网络是开的，很容易可以有跟我要，对吧？因为啊，这个要靠大家的力量去改才有用，不然的话，我们下一代的国民天天都在吃类似食品安定剂的东西，请问对身体好不好？不好，那你又不采取行动，就糟糕了，啊？那还没有讲这个之前，我要问各位一件事：现在天气这么热，你们开不开冷气？开没有问题，请问你开冷气有没有开窗户？糟糕了，你们又做错了。冷气机的定义就代表是脏空气在里面循环而已，空调是代表说还有对外循环，但是家里的绝大部分都是内气循环。如果你没有开空调的，没有开窗户的话，或开门的话，当然会浪费掉一点电，这没办法的事，对吧？请问里面空气是不是就脏了？二氧化碳是很高，当你污浊的二氧化碳很高的时候，你早上是不是不容易起床？小朋友摇也摇不起来，小朋友会变笨，老年人容易得老人痴呆症。请问你有办法承担这三代的问题吗？我不敢。好，所以我怎么做呢？我把窗户上面装了一台抽风机，大型的抽风机。好，我是开抽风机睡觉的，我不开冷气。我的冷气机在我的房间已经坏了十年了，我没有修，我故意不修。我跟他挑战，十年没有用冷气机，够资格讲话了吧？台北也是盆地，也够热了，真的热受不了。教各位一个方法，洗个冷水澡很舒服。早上起床第一件事，我冲到浴室先洗澡，洗完澡全身很舒服。为什么？全身热乎乎的，洗个冷水澡很舒服的，对吧？因为洗个冷水澡大概有一个钟头之内不会热，你大不了就洗个睡着就没事了，好吧？没睡着之前洗个冷水澡就睡觉，对不对？或者你家里有冷气机，把窗户开着，开冷气开一个钟头，自动关掉。空调、抽风机也开着，这样是不是也可以省电？好，自己想个办法，不要是说继续接受这个污浊的二氧化碳睡觉，好不好？不要说啊，我不知道，那没关系。今天我也跟各位报告，对不对？你知道了。有的时候开车的时候，你没有开外气循环的时候，是不是很容易打瞌睡，容易出车祸？在市区开车的时候，前面如果气味散出来，是不是很臭？教各位一个方法，我也是网络学来的哈。在高速公路可以开外气循环，市区开外气循环，前面的臭气刚好吸进来，你可以开内气循环，但是把窗户开对角线开一下，这样你开车的时候是有换气，原理是一样，好不好？就像你睡觉的时候要换气，不能够不换气，不换气的时候你会出状况，包括身体容易得癌症。为什么呢？二氧化碳如果太多的话，二氧化碳溶在水里叫酸。身上如果酸多的时候，是不是容易出问题？有没有听过捡回一条命？身上要变碱，你才会好；要吃多吃点素的才会变碱，对不对？
身上如果变酸，容易得癌症；二氧化碳太高，也容易得癌症，好不好？好，先问一下，讲到这里有没有人什么问题要不吐不会快要问我的有没有？随时举手好不好？我们随时举手问好不好？日本有没有说要吃冷一点的饭？苏喜有没有听过？冷一点的饭它会有一点结晶，冷一点饭因为结晶的关系稍微硬一点，消化慢一点，也就是说吃到肚子里它升糖指数会低一点，升糖指数会低一点，你就不容易得糖尿病。我来举一个实例哈，龙少华有没有听过？金钟奖影帝对不对？他很忙，各位如果有兴趣，打我这粉丝团上去看，我有贴出来，好不好？或者打我的名字也可以找得到哈。那个金钟奖影帝龙少华，他很忙，他很养生，身上都吃黑巧克力，他不要牛奶巧克力，因为牛奶巧克力它的抗氧化力不好，少了一半，所以他吃黑巧克力。然后呢，忙完了以后。店都关门了，剩欧阿米耍，吃欧阿米耍应该很安全吧？他吃到体重连掉了8公斤，吓坏他了，怎么吃体重都拉不起来，体重就往下掉。去检查以后得到了2型糖尿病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欧阿米耍的面线是不是很糊烂？又有加太白粉，这两个在血液里面容不容易？在胃里面是不是很容易产生？就到身体就变成。糖类对不对？变血糖里面太高的时候，血糖太高，我们身体有警报系统，是不是胰岛素要出来把血糖拿起来放到肝里面去，对不对？那胰岛素用的量太大，反复震荡，血糖跟胰岛素这样震荡，就得糖尿病，好吧？所以你看，他够有钱了吧？够聪明了吧？只是栽在吃欧阿米耍就出问题了。好，我再举一个例子。严凯泰听过吧？玉龙刚发生的，对不对？刚才那个还活的，对不对？严凯泰已经去世了，很不幸，对不对？他睡觉前可能会喝点红酒，然后喝汤是不是喝得快一点？喉咙是不是会有点受伤？太忙了是不是快？我们大家都很快，对不对？喉咙受伤，他有胃食道逆流。请问一下，胃食道逆流有因为吃太快，对不对？有时候肚子胀胀睡觉，胃食道逆流，结果呢，他怎么办？开了制酸剂。医生给他制酸剂，所谓制酸剂就让你的胃酸少掉90%左右，胃里面就没有防御系统了。请问你这时候去吃生菜沙拉、吃沙西米，有没有防御系统？效果不好，再加上这个喉咙出问题，就得了，对吧？喉道癌就出问题，好不好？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，我们吃东西什么都要小心，好不好？再讲一个好了，温室人听过吧？温室人吃东西以后，他想减肥。他体重到100多公斤，130还140，他的减肥的方法就喝健怡可乐，健怡可乐里面有放一些焦糖，还有加一些其他的东西，特别的东西。结果吃到东西以后，那个对身体产生反应以后，他的血管是崩盘，他全部爆裂。我们看一下外国人，他们吃饼干、吃甜分吃很多的，是不是容易出病？身上的糖吃太多的时候。还有一些焦焦的东西吃太多的时候，身上可能就开始产生病变，啊，这时候出问题的时候，你的血管的弹性就不好。温室人下车的时候，血管全部崩裂，全部垮掉，当场嗝屁，当然死得很痛快，对不对？但是他的遗产是不是捐掉很多？他太太跟着又挂掉了，遗产又捐很多，他可能是台湾捐遗产比例最高的，连续两个主角都捐掉了，照比例又捐掉了。所以各位真的是一样哈，我讲一下，要注重身体哈，吃喝玩乐夯健康。请问，如果吃美食对你身体会有一点点影响？好吃的是不是有点影响？不吃美食也会有影响。请问要不要吃？吃了再讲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哈，我跟你讲，常常有人会讲说，我们吃东西可不可怕？在家里，我们是不是要尽量吃川烫？我在家也常吃川烫，到了外面哈。发挥一些本性哈，本性是不是人的本性有好有坏哈，都有点奸诈的本性哈，不奸诈的话早就被人家害死了，是吧？对吧？要保护自己。请问我在外面是要吃煎的跟炸的，在家里吃川烫，对不起，我到外面一定吃煎炸。吃了煎炸以后呢，赶快配点水果吃，新鲜蔬果，还不能吃太甜的蔬果哈，吃太甜的蔬果小心出问题哈。
台湾的水果实在很可怕，台湾的动物园是全世界的动物唯一要刷牙的。我们养人都养出问题了，连动物也出问题了，对不对？下一个在什么出问题，我也不知道了哈。实在是太甜了，大家都一直甜甜甜，好不好？甜可能是我们人类很可怕的东西。请问，全世界现在最大的毒品是什么？你们身上都有。以前说是肥肉，后来说是糖，现在改了哈。现在你们身上腰带都有一个吧？手机现在是全世界最大的毒品，同不同意？我一个朋友啊，手机掉了马桶，大概坏掉去送修理了，神不守舍哈，魂不守舍。问他干嘛？他说我跟世界断线。我说你是美国总统还是中国总统还是台湾总统？断线有什么关系啊？我说我以前一封信，我在美国读书的时候寄回台湾，台湾再收到下一封信，大概一个月到两个月，对不对？那时候感情会比较好，现在只要一秒钟就收到了，写错来不及了，对不对？我们以前一个月的话还有机会，对吧？还可以改一下，一秒钟就发出去，发出去就完了。所以建议各位做一件事啊，健康很重要，这个也不要太冲动啊。那我讲一个最简单的冲动哈，葱姜蒜都知道吧？这个厨房的三宝就是葱姜蒜啊。这个如果说告诉你，你结婚了以后，你要把所有99%的钱财交给老婆，让老婆去养一个小 baby， 而这小 baby 以后不会养你，你猜你愿不愿意做这一行事？你愿意啊？很多人可能已经现在不愿意了，因为现在小朋友已经不会养我们了啊。但是呢，因为冲动就结婚了，这是冲。那什么叫姜呢？结了婚就将就将就吧，对不对？那什么叫蒜呢？就算了嘛，不然就装蒜嘛。男生是不是结了婚以后都不讲话，点点，对不对？就算了，老婆烧什么饭也无所谓，烧软饭也无所谓，对不对？结果男的一辈子在打拼哦，结果在家里吃软饭，真倒霉啊，对不对？我们在家里要吃有口感的硬饭，好不好？回去要要求，好不好？自己先做一次。我倒觉得哈，男生都可以把烧饭的抓回来，来自己烧都可以。你只要把饭抓在手上，你至少有点价值。你如果什么价值都没有，小心被休夫。日本已经发生了哈，但是我觉得你做的话，你说不定隐藏一下，不要给老婆知道你怎么做的，对不对？你就不要告诉他原理嘛，他就不知道，对吧？就说这是火候，对，我刚学的火候，类似这样子。每次故弄玄虚的，有时候给他烧烧火啊，又是弄滚水啊，又弄什么，反正你就是不让他知道，甚至干脆有时候放点油也可以骗骗他，对吧？这样的话，老婆就不开玩笑了哈。最好还是大家一起啊，健康。好，我简单介绍我自己，抱歉，刚才前面拉扯一堆哈，但是这个都是有关联的哈。我本身是学不可以吃的食材，啊，那离开工研院以后，我觉得食材的部分我们做了很多东西，对社会的东西，有些是好的，有些是不好的。比如说我一个朋友去做了一个卤肉饭的一个。白白的一滴，我去试吃过哈，拿了一碗白饭，他叫我眼睛闭起来哈，滴了一滴，然后我一吃，我说这个卤肉饭真好吃，眼睛一张开什么也没有，就白白的饭。我说你怎么可以做这个东西来骗人？这是不对的，化工不可以这样做。他说那家庭主妇要菜刀，难道我做菜刀给他们，他们拿菜刀不小心被人家拿去杀人了，我有没有罪？我说好吧，你会掰啊，那我也没办法哈。但是我觉得我就有机会的时候，我要跳出来跟大家讲一下哪些是对的，哪些错的。至于说，就像抽香烟，如果跟你讲抽香烟是不好的，你自己决定，对不对？投资股票不见得是好，你自己决定，你自己要做，我也管不了你，好不好？就像我以前有吃生菜沙拉，啊，还有吃苏西，或者不还有吃那个就是沙西米，可是我自从了解以后，发觉里面还是有一些虫的，知道吧？有些虫很可怕，我现在不敢吃了。我跟我女儿讲，我女儿说什么，你知道？他说：“你以前也在吃啊。”我说：“我以前不懂，我现在懂了，我变捞种好不好？”他说：“你捞种，我不捞种。”我说：“好吧，那你自己吃，生死自己决定，好不好？命是你自己决定，你不要以后来跟我讲你出了什么状况要我帮忙，这个忙我不会帮忙，好不好？”等于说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所有的蔬果里面都有可能有虫，但是沙西米跟这个生菜沙拉里面呢，有一些虫可能很危险，好不好？各位如果去买苹果，就会小心一点哈。
我以前吃过一次苹果，当场吐在地上。开会的时候当场吐，大家都把我当神经病。为什么呢？我正在吃苹果，嘴巴咬到一半，发觉苹果上有一个绿绿的小手在跟我挥手。是不是有另外一半在我嘴巴里？我受不了，当场吐地上。为什么？你知道？假设苹果从海洋运过来的时候，温度如果控制的不好，温度稍微高一点，虫是不是在里面就成长？所有蔬果里面多多少少都有一些，你不要给它有机会成长。好，网络之前有一个樱桃，樱桃如果温热温热的状态下，时间够久的话，有没有可能有大一点的虫？反正是蛋白质，吃了就算了，还是你要检查一下，随便你，好不好？检查一下，吃慢一点，少吃几颗，是不是身体会更好？对不对？我觉得是这样哈，我们就把这个经济不景气或者这个健康卫生，把它当作说我可以减量一点，可以控制一点，可以更健康一点，这个不是坏事，好不好？不要把它当作坏的地方来看。好，那我本身在跟高参，啊，还有一个新业、王品、胡其章，我跟他们厨师们都有在配合啊。那我在社大刚才有讲，我也在上课，对不对？我大概了解说你们现在需要学些什么东西，但我碰到的问题最大就是。厨师他们常常很不服气，我去他们上课的时候，他们说：“你凭什么教我们？我们这五十个加起来大概有1000年的经验，我们是千年怪兽，你呢就几年经验，你凭什么？”我说：“我有30年的材料的科学经验。”他说：“那你餐饮没有？”我说：“我承认，但是我有把握，我跟你讲过以后，你会烧得更好吃。你的烧菜我烧不过你，因为你一道菜，比如糖醋鱼烧了，比如100遍，我怎么可能烧过你？对不对？”但是我有把握，你烧，听过我报告过，你会烧得更好吃。啊，如果你不希望，你觉得不满意，你随时走啊，没有关系，对不对？但有问题提出来，大家来挑战。所以我被挑战一个什么？各位，我跟各位报告一下，那个虾仁豆苗，北京的餐厅，他的虾仁豆苗炒起来，那个虾豆苗糊掉了。我当然懂材料，我就问他，是不是被冻到了？不然不可能会糊掉，豆苗怎么会糊掉了？所以你看，你们吃饭如果糊掉，你应该要提出来为什么糊掉了，应该要挑战为什么餐厅的饭烧了这么好吃，家里的饭就烧不好吃。大部分家庭主妇就说：“那我去买最贵的米，烧起来还是糊掉。”告诉你啊，餐厅的饭都那个米啊都随便的，1斤35块的，很便宜的饭，米很便宜的米都烧得很好吃。我的意思，如果大家发挥这种精神，很客气的互相讨论，其实早就可以进步了，好不好？那当然，今天我就没有资格站这里了，还是要感谢你们的态度哈。这个因为你们这样子互相纵容，我今天才有机会来这边报告哈。这个就像我跟你讲的，饭也要吃一些硬一点的饭，也偶尔配一点稀饭吃，对不对？这样是人生是比较完美。天天吃稀饭你受不了。请问，我先打一个岔，糖尿病的病人可不可以吃很多稀饭？糖尿病的病人可不可以吃很多的糯米？这两个都不行，但是少吃一点可不可以？可以，这两个都是属于升糖指数太高，很容易变成血糖，所以医生会跟糖尿病人讲说，糊烂的、软的，啊，就是少吃就对了，好不好？就是少吃就对了，偶尔吃一点没关系，啊。那我们刚才讲的烧饭的话，利用杀青的方法，用滚水瞬间这样的话，是不是饭比较 Q？ 是不是消化就比较慢？消化比较慢一点就很适合身体了，好不好？就是说你刚才问我，对不对？这样子烧的饭到底好不好？你可以试试看。糖尿病人吃下去，他的血糖升糖指数会下降一点，啊，当然好处不止这个哈。水的话，如果从3杯米可以从3杯水加到4杯半的水，请问水是不是增加了50%？对不对？饭就会松软，但是吃起来口感不差。这样子的话，如果你还是吃一样的分量的话，是不是可以减肥？是不是可以省掉饭钱？真的可以省饭钱，还有身体的负担是不是可以减少一点？然后慢慢在身体消化的话，因为它比较 Q 嘛，慢慢消化，血糖是不是稳定，也比较不容易得糖尿病？你看，只是一杯滚水，好处就这么多，好不好？那你会说啊，那个量杯，那个杯子可不可以装滚水？大同电锅或者是电子锅配的那个塑胶量杯啊，一般都是5号的，各位注意一下，雾雾的杯子，那个可以耐滚水，好不好？你可以直接装脚，没事，好不好？你若有问题，练习一下嘛，试试看就知道了嘛。哦，我知道很多人不敢拿塑胶杯去装滚水，好不好？其实不用怕，好不好？塑胶杯装滚水，哦，有分一些哈，哦。各位如果有兴趣，等一下书上我会讲一下哈，哦。
里面都有表，都讲得很清楚啊。如果说你可以重复使用一些杯子的话、瓶子的话，是不是可以做一点环保的事情？如果说我们一人一天丢一个塑胶瓶，这个是目前台湾的数据哈，那金鱼是不是沉不下去了？如果说我可以把塑胶瓶装滚水的话，请问这样子是不是就很方便？如果可以装滚水的话，这个瓶子是不是可以杀菌？我们出问题就是瓶子如果没有洗的话，重复用里面可能会有菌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来问各位另外一个问题，请问你们在刷牙的时候，牙刷的时候洗干净以后，刷过牙以后放在浴室里面，请问细菌有没有可能会在上面增生？如果我跟你讲第二天早上那个细菌可能会从增生到一颗会变100万颗，增加这么可怕的时候，你还敢不敢用那一颗牙刷来刷牙？可是我们现在是不是逆来顺受，是不是都这样刷？有没有方法解决？跟各位报告一个方法，你可以试试看哈，找一个小杯子、小瓶子都可以，里面装一半的盐巴，这样是不是浓盐水？然后水装满，里面是不是饱和盐水？把牙刷刷完之后，稍微洗冲一冲，倒插在里面。请问细菌在里面有没有办法很自由的成长？至少你可以把细菌压住了，对不对？这样子就比较健康。不然的话，牙刷早上每天牙刷，包括浴室里面冲水冲马桶的时候，那个脏的细菌有没有可能飘到牙刷上面？你这样刷牙恐不恐怖？如果你的牙龈有破洞的话，牙龈不好，有牙周病的话，有没有可能往上窜到脑膜炎？有没有可能往下窜得心脏病？你说我现在身体好没事，没错，你有可能有免疫还不错。等到哪一天你的免疫不好，就像我刚才讲的，他们吃了制酸剂，是不是免疫就不好了？细菌就长驱直入下去，就麻烦了，好不好？这个真的要小心一点。那我们来举一个例子啊，杀青的例子哈。韭菜花炒肉丝的话，请问你会不会把肉丝先爆一下，然后起锅之前把韭菜花丢进去？那肉丝为了怕硬，是不是火又开得很小？刚才是不是讲过了？大火烧的时候多的时候，你这样爆一爆还勉强可以，对不对？一点点，你用大火，肉丝是不是会变硬？所以有的家庭主妇就知道啊，那我就开很小的火，就把肉丝弄熟。弄熟火是很小，然后把韭菜花丢进去。请问韭菜花这样用温温的这样炒起来，好不好吃？对，各位应该知道要怎么做了。分开两次来处理，肉丝归肉丝，把它稍微炒一炒，放旁边给它去做熟成。然后呢，开大火，油多一点都没关系，把韭菜花大火去爆炒一下，是不是杀青？然后你的韭菜花就会很好吃，颜色又漂亮。这样子，然后起锅之前再把肉丝回去再拌一拌，然后起锅之前再加点葱花，对不对？就可以了，葱绿了哈。葱白的话，在前面在爆的时候，油的时候就可以煎一煎。这样的话，是不是有梅纳的香味也有了？肉丝是不是也有梅纳的香味？然后呢，葱花的话，是不是杀青？韭菜花也杀青，这道菜就很完美。好，那我可以再举个例子，叶菜类大部分要杀青，对不对？叶菜类也有不要杀青的，各位可不可以给我举个例子？你知道什么叶菜类不用杀青？有没有这样？有没有菜类的是吧？不要杀青，要小火慢慢炖的，有没有？高丽菜可以，对，还有没有？对，花椰菜。绿色啊，白色花椰菜，白色花椰菜不是绿色啊，白色。还有根茎类可不可能？红萝卜是要炖烂一点，要炖烂一点就小火慢慢炖。好，但是叶菜类绝大部分是杀青。那我来举个例子，肉类大部分是做快速熟成。我们刚才讲牛排是做快速熟成，对不对？我可以举一个例子反过来的。有一次我到一家餐厅啊，去吃爆明虾。爆明虾是不是大一点的虾子，用油煎一煎，很好吃，对不对？但油煎一煎有时候太慢，结果有一次我去里面在吃的时候，我发觉一件事，那个老板看我脸色不太好，因为没有那个很好吃的那个表情啊，没有那个满足的表情啊，他就问我怎么了？我说你把一等的明虾肉烧成三等，我讲话很大声，全部人都听到了，所以他非要处理，因为我闻过了。虾肉那个明虾的肉是新鲜的，所以他去问以后，他回来跟我道歉。为什么？他说今天啊，这个厨师犯了一个错。我说什么错？你看，
他说因为冷冻的明虾来不及了，烧了一锅滚水，就把冷冻明虾一半锅就倒进去了。请问这温度是不是降下来了？降下来再煮滚，是不是要二十分钟？这二十分钟的明虾是不是熟成了、啊？熟成明虾是不是就糊烂掉了？糊烂掉再煎一煎有没有用？没有用。那一次我回到家里，我示范做给我老婆做一次给她看，她有点不相信我讲，她说你男生过了五十岁剩什么？她不相信我了，她说你现在今天赢了，可是你还是不相信，你要证明给我看。好，回到家里，刚好家里有明虾，我把冷冻过明虾拿出来，先泡冷水，先给它泡到室温，因为有冷冻下去要加热是不是很难加热？速度不够快，我要快，所以我先给它泡到室温。泡到室温以后，水烧滚了，明虾丢进去，丢一只，丢两只，丢三只的时候火不够旺，没有泡泡了，暂停。我说暂停，他为什么要暂停？我说你再丢下去，水温是不是上不来？暂停，就三只要，三只滚了，再滚一下，再丢第四只都。等这个明虾变色了，是熟了，对不对？拿起来水龙头水再冲一冲，冷却冲一下这个肉，缩一下，是不是够你 Q 了？然后我把水擦干净，上面擦干净，沾一点面粉，沾一点面粉以后，等到一分钟以后反潮以后，上面是不是粘住了？面粉是不是粘在明虾上面了？再用油锅煎一煎，哇！我老婆吃完总算没话讲，要我老婆说好吃不容易啊，对。但是我把绝活都用进去了。我们吃的那个蒜泥白肉是不是这样在烧？整块蒜泥白肉煮熟了，是不是大火煮熟了？是不是要用冰水来烫冰一下？要冰镇，冰过以后是不是就 Q 了？然后再切片，然后打点蒜就好吃。好，所以你看啊，如果你们学会这个科学，每一步骤都做对，或者至少做对几步，不要说全做对的话，你的东西就很棒。好，我们看快速熟成。那我们讲一下烧饭，刚才哈，烧饭的话就是全部用滚水就是杀青嘛，对不对？书里面也有哈，我教各位的是另外一个方法，就是说。更好吃的方法，假设三杯米的话，你加两杯的滚水，烫水哈，加完了和一和，等十秒钟以后，这个米表面是不是都杀青了？这个温度是不是至少有八九十度？两杯滚水下去啊，至少八十度有了，差不多对吧？然后呢，再加一杯冷水下去，十秒钟以后加一杯冷水，然后这个整个锅的水是不是降到六十度左右了？这个米每一颗米的表面是不是曾经都有七十度以上？是不是杀青了？然后跟着掉到65度左右，是不是都在做熟成了？60度左右熟成了，外面杀青，里面熟成。你喜不喜欢吃饭是外 Q 内软？试试看，好吧？给自己一个机会，一定要试，不要说一成不变的用 OEM 的方式。我们台湾哈，很多都叫 OEM， 只要会做叫，其他不要问。我有一个朋友到美国去的时候，看到两个人哈，一个在挖洞。一个在埋洞，他说奇怪，你们美国富足到这种程度，也不是这样做吧？一个挖，一个埋，就给薪水了。他说没有办法，我们有标准的这个手册，我是挖洞的，另外一个是埋洞的，那还有一个呢，今天请假，他要带树过来，哇，这树要放进去，他不来是他的事啊，我们要做我们的事，我们要领薪水啊，所以我挖洞就挖洞，埋洞就继续埋洞，请你到家里不要做同样的事，好吧？啊，我们现在在家里烧饭，很可能很多次就这样，反正一直错，错了半辈子，对吧？给自己机会，听到什么回家做个实验嘛。何况我给你地方可以爆料，做不成就来爆。我有一次在冬天讲完这个课，回去就真的被他爆料，马上传给我，老师啊，你现在说三杯米，我们家人少就烧一杯米，烧一杯米烧出来糊掉了。那是冬天，我当然就懂了。我说冬天你要有一点知识要了解。冬天的话，米很冷，锅子也很冷，你加一杯的滚水下去，是不是马上就降到五十度了？是不是全部在做熟成了、啊？你看我刚才说加两杯的滚水，还要等十秒钟杀青以后，外面彻底杀青才能这样降温，对不对？你通通全部是熟成的话，米是不是当然糊掉了？他说那怎么办？我说你自己想想看怎么办？哎，他想出来了，怎么办呢？先加两杯的滚水可不可以？把全部温度再带起来了，然后把多了半杯到。拨了一杯水倒掉，可不可以？这样整个温度是不是上来了？或者你把整锅锅子拿到瓦斯炉上烧一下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。所以事实上很多方法啊，一定要你自己悟出来。你悟出来以后就可以一直玩，就可以玩很多东西，好吧？好，再讲一个梅纳。
什么叫梅纳反应呢？梅纳其实就是爆香。刚才我提了一下啊，葱白的话，是不是要先在油锅里先煎一煎？这就叫爆香。起锅之前加葱绿，这叫杀青。你们在家里是不是这样做？还是把葱白、葱绿切在一起，反正起锅之前通通给它倒下去。这样子葱白没有熟很危险，小心吃到一些寄生虫。啊，这个真的哈，葱里面也是有寄生虫，对不对？也要小心一点哈。基本上你应该是说我有胃酸我不怕，没错，你健康的时候这个几率少一点，但是有一天你身体不好或者吃了一些胃乳片啊什么东西的时候，可能差一点细菌就趁隙而入。好，那梅纳我再讲一个爆香，请问一下你们有没有煎荷包蛋？早上荷包蛋煎的时候，有时候是不是撒点盐巴，有时候是不是弄点酱油？请问你撒酱油的时候，你会不会说把酱油撒在盘子里还是撒在锅子里？酱油是倒在锅子里还是倒在盘子里？可能都有。好，倒锅子没关系。请问倒锅子是倒锅边还是倒在锅中间？哎，还是错了。来，我来解释为什么。我们如果炒菜的时候，为什么妈妈会教我们要倒锅边呢？妈妈偷懒，一次告诉你答案，到底，确实到锅边永远可以成功。但是，如果炒菜的时候锅里面没有油，中间是水的话，温度是不是最高100度？梅纳120，旁边的铁是不是有到120？所以倒在锅边，到锅边一定成功。但是你学过科学，你就知道，有时候到锅边，有时候到锅中间，锅子中间是油，对不对？煎好不到，你最后火是不是已经小火了？油温是不是已经降下来了？你把酱油倒在蛋上或倒在锅中间都没问题，那个爆香就很香，好不好？有没有做对的？没有关系，这个就是一个传承的问题哈。妈妈没有讲得很清楚的时候，你就会有时候做错，做错的时候就是洗锅子浪费，然后酱油到锅边会苦，对不对？还浪费酱油，错了三样，但是你也错了半辈子，也是这样，同意吗？你的酱油是可以修正一下哈，酱油锅子里面有油的时候，你可以考虑放中间，好不好？不，至少你们没有放盘子里，放盘子里酱油有没有爆香？就没有爆香，好不好？那你们会说啊，那个爆香很麻烦，但是外面的古早味就是所谓的爆香。你说我没有这个美国时间天天爆香，可不可以一次多爆一点？当然可以啊，我来简单讲一下，阿妈以前就这样做啊。拿一个锅子，干锅洗干净以后呢，然后比如说假设加一碗的油下去，油滚了以后不要太高温，好，中温就好，大概160，筷子下去会铲一点泡泡就好了。然后呢，1/3碗的酱油准备好，记得火一定要先关掉，关掉以后一个手还要拿锅盖，酱油倒下去，你大概只有0.1秒的时间，那个马上会爆起来，有没有？是不是油爆？还没有爆起来之前，把锅盖轻轻的、很优雅的盖了，而且盖的时候不能盖太紧，盖太紧里面气体是不是产生1000倍？酱油会喷起来，很危险，好不好？所以轻轻的就好，漏点缝让它喷墙壁就好，很轻松。这书里面也有写，好不好？都有酱油爆香，我叫你们可以慢慢去练一下这种东西，一定要实际做。做了以后啊，如果蛋炒饭的时候，我一个朋友哈做了爆香酱油放一碗，阿妈以前就讲放一碗放旁边。烧什么菜是不是加一瓢？这个爆香酱油啊，那个蛋炒饭自从加了爆香酱以后，他的小朋友到学校把便当吃得干干净净的。以前的蛋炒饭都剩1/3回来，因为不好吃嘛，吃到最后，对不对？可是有爆香酱油，爆香酱油基本上叫合法的吗啡，啊，有一点点啊，让你受不了，就是忍不住就会吃下去了哈。先吃了再讲，就像美食一样。我明明知道吃美食对身体可能会堵塞我的血管一点点，先吃了再说，对不对？但是如果你可以改变一下态度更好，假设我要吃美食之前先去运动，可不可以？但是运动完把身体先清干净了，要不要立刻吃？再等1-2个钟头再吃会比较好，饿过头了再吃是不是胃口又少一点？有时候会这样，但是你如果说是饿过头会狂吃又不行了，对吧？稍微饿一下就好，就是说你不能在饿了当头的时候你吃，有时候会吃过头，会吃一点，稍微再等一下，好不好？
好，什么叫焦糖反应？我们来看一下。焦糖反应就是说，我们把糖加热，纯粹的糖加热。你会说很麻烦。家里如果有微波炉，我可以跟你讲非常简单。顺便讲一下，手机的话也叫微波。如果你敢用手机，理论上应该可以用微波炉，好不好？家里如果没有微波炉，可以考虑买一台微波炉，两三千块就可以买到，非常方便。你们现在如果说找一个陶瓷的杯子，里面放十分之一的糖，喷几滴水在上面一点点，进到微波炉里面去打个四十秒左右，它里面糖会沸腾，因为一点点水的关系会沸腾，就变焦糖，很简单。然后如果说你有现成的坚果，你把这个糖浇在坚果上，就变坚果焦糖。啊，放在咖啡里就变咖啡焦糖，对不对？焦糖咖啡。啊，放在布丁上面就布丁，对不对？焦糖玛奇诺，什么都可以，很简单，四十秒就可以做出来。所以你看，懂科学是很方便，也不用去锅子炒半天嘛。但是如果没有也可以啊，用锅子去炒也可以啊，对吧？你可以自己去炒焦糖都可以。那焦化怎么办？焦化就是说超不小心变得焦掉了，这就丢掉，还怎么办？啊，焦化就丢掉。但是我来看一下焦化可怕的地方哈。请问一下，我们烤香肠的时候，为了怕不熟的话，是不是稍微切一切，然后去烤的时候，切的地方是不是会焦焦的？焦焦的，你会不会把那个焦焦剪掉？你不会吃吧？应该不会吃那个焦焦的东西吧？剪掉。请问一下，你们去全家或者是 Seven 啊，或者是 Starbucks 啊，如果喝咖啡你不讲的话，基本上都是重烘焙的咖啡。重烘焙的咖啡豆是不是弄得很焦很焦很焦？你是不是都喝了？所以各位注意一下好不好？吃美食要懂一下怎么保护你身体，不要说因为不懂而出问题。台湾现在最年轻的小朋友12岁得直肠癌，为什么？他妈给他钱，他在外面吃东西，慢慢慢慢，是不是就走到煎跟炸里面去了？他也没有配蔬果，就有直肠癌，啊，他得了直肠癌，请问谁要负担？健保是不是大家都要负担？如果很多直肠癌都很年轻的话，我们以后是不是老了就麻烦了？对不对？还要养这些人直肠癌，那是没办法的事，好不好？吃错了啊。好，到这个地方有没有谁有问题要问我一下？有没有？杀青熟成梅纳焦糖有没有问题？后面我们大概有十道菜，我们要来解释大家容易犯错的地方，啊，但是基本还是杀青熟成梅纳焦糖，啊，这个定义有没有谁不太清楚要问的？来，是，好，我来解释一下哈。这位先生在问，如果量很少的时候，我怎么样去做熟成？请你火不要这么大，小火温油就好，就是跑油就好。当你量大，你可以锅子开着去炒一下就捞起来，这也叫熟成，白边边可以，因为这样爆炒一下肉不会熟，对不对？但是如果说肉太少，量少的时候，你的火温是绝对不能高，高的话丢下去就硬掉了，就完蛋了，对不对？怎么办呢？油温中温油就好，就是中温油，大概100度C 左右就好，把肉撕在里面拌一拌，肉没有熟没关系，捞起来放到碗里给它做熟成，再去炒别的菜，炒的差不多再丢回来。OK 了，面条要 Q， 我来讲一下日本人哈。每一次日本朋友来台湾，我都跟他讲哈，请你吃面的时候不要用你们日本习惯。日本人吃了好吃的面是一直吸进去，然后去哦一吸，有没有？请问台湾的面这样吃会不会真的会死掉？日本的面条起锅之前有烫冷水，烫完冷水再放到高汤里面来，但他们做的不够标准。其实烫完冷水以后，应该再到滚水烫一下才拿出来。就是不是要杀一下菌，这样会比较好一点，好不好？所以你的面条如果要好吃要 Q 的话，最后要过一下冷水，当然不要煮透。我来跟各位报告一件事哈，我们外面的面条哈，还有外面的水饺，现在我看到很多厂商开始在赖皮。什么叫赖皮呢？先煮好一堆，然后你要人来的时候，为了翻桌率比较快呢，他随便再烫一下就加高汤就给你，那个面条糊掉了，很难吃。有一次我去一个面店，我去跟老板，我跟老板讲，老板，现在人少哈，我可以等，我要吃现下的面条。他说好，没问题。端出来面条，我一吃就知道那个面条糊掉了。所以你们现在开始要学会这个本领，好不好？那个面条糊掉了，我说老板，我才刚吃一口，筷子干净的哈，你自己捞一颗吃吃看。老板跟我说不用吃，我说你不吃也可以啊。
他把面条拿起来，从我桌上拿那个面条啊，那手捏一捏，退掉，退掉，手捏一捏就知道软掉了。所以各位应该知道说，饭是应该有弹性的，好的面条是应该有弹性的，捏起来有弹性的。如果拿到手上是软啪啪的那种东西，一咬就烂掉，就像水饺煮两次，是不是皮是不是烂掉了？能吃吗？但是外面真的有这种店，好不好？可是大家都继续吃，就出问题。好，那再讲一个更极端的，就是牛肉面。我太太碰到牛肉面的时候，一定叫我先去试吃，我要吃 OK， 她才去吃。她说不要浪费老娘的时间。我太太是很霸道的，这方面很霸道，因为她比我会烧菜，啊，她比我厉害，所以她讲话我没话讲，我只有当臣子去了，对不对？她姓黄，所以我叫她黄太后，啊，黄太后叫我去，我就去了。他交代我要看什么事哈，第一个面条现煮的，对吧？第二个牛肉远远的闻有没有香味，还要看老板在做的时候外面怎么做哈，有没有爆香，酱油有没有没辣，糖有没有焦糖，就是古早味。还有怎么看呢？外面怎么做你知道吗？一锅水，肉丢进去了，酱油丢进去了，糖丢进去了，葱姜蒜丢进去了，煮沸了，收汁了就好了。请问这个牛肉面能吃吗？可是我敢讲一句话，外面有三分之一的牛肉面店是这样，因为我的比例，我的统计数字应该是三分之一左右。大家都纵容，大家继续吃，老板就继续这样做。啊，我觉得光是一个牛肉面，你们就开始要讲究一点，好不好？以后外面闻不到香味，你说，哎，老板，你怎么都没有爆香，闻不到香味啊？你是不是都没爆香？你怎么烧的？对不对？你就可以问他一下。他如果讲不出来的话，你大概知道了。他根本就是全部加进去了，那种牛肉不能吃啊，好不好？那家庭主妇烧东西也是一样，要注意啊。举例来讲，我们要把小朋友勾引回家来吃，要吸他回来的话，你家里不是说买的最好的米就结束了，最好的米你不会烧，烧到糊烂掉。小孩子说外面餐厅的米好好吃哦，你的饭不好吃，你一定偷工减料。你说冤枉啊！我买的米是一斤100多块的，没有用，不是钱的问题，是你的技术不够好，对不对？那他当然吃外面的。好，还有，如果说外面的骨头汤它很香，你说我的骨头，请问一下，我烧鸡架骨或排骨，不管怎么样，去完血水以后我就煮上去了，请问这样汤会香吗？有没有谁把骨头在去完血水以后先炸一炸、烤一烤的？有没有？餐厅都是这样做，餐厅会把鸡架骨啊，或者猪骨头或怎么了，他去完血水以后，先放到烤箱去给它烤到焦香焦香的。有没有吃过排骨酥汤？那你都知道嘛，排骨酥汤，但你愿不愿意花这个时间？你不愿意花这个时间，小孩子众叛亲离，只能说你活该倒霉。尤其是有些父母在家里严格执行传烫，把青菜传烫以后撒一点点盐巴，就端上来吃了。我跟你讲，那个菜给我吃，我也不吃了。你至少要有个爆香酱油嘛，或者有个肉汁嘛，对不对？你总不能说菜也不去炒，菜稍微炒一炒，是不是才有锅的火气，才会香？然后有这个酱油爆香或什么东西，哈，或者这个肉汁才会香嘛。锅的火气没有，肉汁的香味也没有。炒青菜当然不见得要放肉汁，对不对？至少有锅的火气在里面，或者把青菜炒到糊烂，就像我妈妈，她炒好又帮我留的。过了2个钟头，我去吃那个青菜，好吃吗？所以啊，大家都要抗议。我觉得良性的抗议，大家都会进步，好不好？我有一次吃冷冻水饺，我快翻脸了。为什么？那个冷冻水饺不但是皮裂掉了、破掉，里面肉还是新的。为什么？后来问了以后才知道，他的水饺是从冷冻放了大概半年了，他忘从底下捞出来的，放在里面又没有炸紧，所以没有炸紧，在冰冻的时候是不是都裂掉了？通裂关了，干掉它硬烧，烧到里面肉也是干掉了，所以肉难吃，皮也难吃，裂掉水根本不能吃。所以我要先讲，冷冻水饺如果包好以后，封到冷冻以后要包好，不能给它干燥，干燥一定裂，裂了就完蛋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假设这个条件是好的，对不对？那你如果直接下滚水，有时候因为太一下温度，它会裂掉，也不好，所以可以考虑从冷水下。假设可以的话，从冷水下去的时候，等到滚了以后，你就可以关小火。这样就好，连点水都不用点。为什么？我来解释一下。我们以前烧饭的时候，记不记得我们小时候常常被叫到炉灶旁边，等火旺就要抽柴出来。因为
洗米的米煮滚了以后，是不是产生黏黏的？黏黏的，如果你不抽柴的话，它继续滚会扑出来，火会出问题。所以小时候一定要做这个动作。这个饭因为只要一次就可以，所以我们大家以前就这个方式在做。可是呢，水饺这样不够，因为水饺里面一大颗，对不对？米很小颗嘛，水饺大颗大概要抽放要三次。你有办法把这个柴抽放抽放三次吗？受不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老祖宗很聪明，变点水。点水就等于降温，给它降到七八十度，到九十度左右很容易糊掉，这样七八十度就比较不会糊这样。所以呢，我们以前是要靠抽柴，现在有瓦斯炉，你可不可以把它关小火就好了？你干嘛要点水？这样懂意思吗？你可以不点水，直接瓦斯关小就好了。所以你冷冻水饺只要放进去以后，煮滚了，关小火就好。第一次要煮滚，因为你不煮滚它会容易粘锅，对不对？水里放点盐巴好，稍微搅一搅，滚了以后关小火，就盖锅盖焖着就好，没关系。煎饺有两种，一种是煮熟了再煎，还是生的水饺煎？你是讲哪一种？生的煎就像做水煎包一样，第一个你的皮要注意一下，煎饺的皮不是一般水饺的皮，因为煎饺它没办法吸水分，所以你要买烫面，纯烫面做的皮。一定要买到，不买到不要去做这个煎饺，不好吃就对了，太硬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个皮来做，你直接去煎的时候，就像水煎包一样，先放点油下去，直接煎一下，稍微煎一下，然后要打面糊水。面糊水就是面粉加点水打面糊水，浇下去，盖着焖一焖，收汁的干了就好了，跟水煎包是一样，好不好？低筋比较好，千万不要用太白粉哈，千万不要用太白粉。我看过有人用太白粉的，那个吃起来旁边哦，那个不是那个，是脆脆皮一样，是透明的，咬起来脆脆的，那个就是这样，那个是松饼一样，就不对了啊。为了，如果我们在煮水煮蛋的时候，水滚了以后，那个鸡蛋如果裂掉的时候，蛋白是不是源源不断出来？大概至少30秒到60秒，不会停掉。但是水里面要是有盐巴的话，5秒就停了，大概。也就是说，蛋白质碰到盐巴，它会结起来，它很快就结起来，就封住了。那面粉里面也是类似像这样子，好不好？它也有蛋白质，蛋白有面筋，碰到盐巴它很快。举个例子来讲，香港做馒头的时候，他们不喜欢放盐巴，但他们揉的话要揉30分钟。我们台湾喜欢放盐巴，1% 盐巴左右，揉15分钟就好了。用手揉的话，也就是有盐巴，它的筋可以结在一起，15分钟就好了。但是我们台湾的馒头叫做死 Q， 就是没有那个弹性，没有这么柔软。香港的馒头比较柔软一点，就是有放盐巴跟不放盐巴。啊，盐巴可以让蛋白质结在一起。我们烧鸡胸肉的时候，哈，那我先不要讲鸡胸肉，我先讲肉丝好了。肉丝我问过很多大厨，我直接问他：你们每一次肉丝都要用酱油或者盐巴抓一抓，然后呢，再用，当然还有放太白粉油的。太白粉不放才对，不要放太白粉。我说你用酱油抓抓，这样子炒起来有什么好处？他说有咸味。我说对，有咸味。第二个有酱油的爆香味。我说对，有。还有呢，很多厨师答不出来。我后来问他，你有没有感觉肉比较嫩？后面发现酱油腌过的肉再去炒的时候特别嫩。后来他说 yes 有，所以不是你讲的，但是刚开始会硬，后来会嫩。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。当你的肉丝的里面咸味进去以后，它的蛋白质会变得硬一点点。但是如果没有变硬的话，它自由收缩的话，猪肉大概加热的时候会收缩25%。如果稍微变硬一点，收缩20%。也就是说，我的酱油因为渗进去了，它后面就比较不会把水它的汁赶出来，有多了大概4%左右留下来了。留这个4%就够嫩了，这样了解意思吧？那我们来看鸡胸肉，如果这个是大家每天都在做都了解的话，肉丝都要用酱油抓一抓，颜色淡的就用盐巴抓一抓，然后呢 去炒，当然炒的时候温度不要太高，对不对？稍微给它熟成一下，对，更好。这两样都做对的时候，你的肉丝就很嫩。既然你懂这个了，那鸡胸肉应该会烧，为什么呢？鸡胸肉一样道理，用盐巴腌一腌。或者用酱油弄一弄，摆一阵子以后再去炒，很嫩。
我还举个例子，咖喱鸡应该知道吧？我看过很多人烧咖喱鸡，把它烧到硬邦邦的，也有人把咖喱鸡烧到不熟，说很嫩。他说：“因为我的鸡又丢进去，就捞起来了，根本还没熟，很嫩。”我说：“这不对啊。”他说：“那怎么烧？很简单，你们是把咖喱鸡肉是滚了又再丢进去，还是还没有滚了就先在里面泡？滚了再丢，会硬。如果还没有滚之前，先丢在咖喱酱里先泡个半个小时，咸味是不是进去了？咸味进去了，蛋白质是不是稍微变硬了一点点？变硬了一点点，然后呢，它收缩少一点，是不是排水排的少一点？你的肉就会 Q 会嫩。所以鸡胸肉就是这样，咖喱鸡的肉也是这样，这样同意是吧？同一锅嘛，就是说你利用什么方法让你的汁可以保留在里面，好不好？”腌肉加太白没什么意义，太白粉是外面围堵让汁不要出来，可是你加了太白粉，你炒久一点一样硬掉，没有用，还是会硬掉，而且你加了太白粉会粘锅，你炒的时候是锅子粘在一起了，肉全部粘在一起了。OK， 木瓜粉是木瓜酵素，是用外面的酵素，我们刚才讲的烧的方法，慢慢加热的时候熟成，快速熟成，对不对？是靠它自己的新鲜肉的酵素。所以我再问一个问题哈，很多人在烧肉的时候放木瓜或者放凤梨，请问一下，你是滚在里面一起放，还是前面生肉就放？这个都要懂理论，你就会做对哈。你滚了再放，请问你木瓜一放上去，木瓜是不是煮过头了？木瓜的酵素是不是就失掉活性了，超过65度了？所以你应该生肉就放这个木瓜酵素，或者放凤梨一点点和一和就好了。不是煮的时候放，我知道很多人是煮的时候放，啊，煮的是错的。你的咖喱酱是咸的嘛？捞不捞都没关系了，直接煮下去就可以了。因为你煮下去慢慢煮起来，又有在做熟成就没关系了。啊，你捞起来再丢也可以，回家自己做实验好不好？我给你一些方法，就是说你敢去做实验，就像打靶，我告诉你不会伤到人，前面打三枪，你自己去修正，后面就会了。你一定要经过这个阶段，你才会真的会。我绑好这个枪，你一枪打中，第二枪你还是不会打，对不对？就像烧饭一样，你最好在家里去试很多条件，出了问题可以跟我联络，或自己去想，把它都解决了，到别人家你就可以去示范。生肉的时候要想办法让盐味进去，生肉要让盐。我举个例子啊，假设我吃了重口味，我实际上是吃很多盐巴，请问我会不会水肿？我是不是肉会比较嫩一点？外星人如果来的话，他如果要吃人肉，他是不是比较喜欢我的肉？我会胖一点嘛，对不对？吃盐味，那生肉泡的时候盐会进去啊。我们人类是因为活的身体有反渗透压，所以我泡我游泳的话盐巴进不来，但是我是可以吃进去。生肉我们就可以去泡盐水，对不对？只要所有的生肉让盐味进去以后，它的收缩度就会减少，收缩度就是煮热的时候收缩度减少。刚开始收缩度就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会稍微硬一点啊。那后面它收的少的时候，它挤出去的汁会少，它的保质性会高，就会嫩。烧牛腩好了，牛腩的收缩大概40%。如果你有先泡过盐巴的话，它收缩35%。他们叫 corn beef， C O R N E D， 控，就是像玉米一样的盐块，也就是我把牛腱。跟这个控的方面的盐这么大的粗盐和在一起一段时间以后，是不是盐巴进去了？不能细盐，细盐是不是全部融化了？叫粗盐，肉上面没有很多水，对不对？粗盐这样子，盐巴进去以后，经过差不多几个小时以后，就是看你的大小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就烧一锅水，慢慢把它煮滚就好了，把它洗干净盐巴，把它煮滚。因为你放了10个牛腱的话，煮的时候温度是不是慢慢上来？上来是不是正好做熟成？我刚才讲是量大，火不够旺，是不是在做熟成？你看我的盐巴也进去了，保质性是不是高了？煮的时候慢慢煮起来，是不是在做熟成啊？又嫩了。好，家庭主又犯另外一个错哈，常常一煮好以后呢，赶时间，等一下切片要吃，所以煮热了就捞起来了，这是错的哈。要浸在里面，为什么？我现在煮了以后，就算我有放盐巴，现在收缩40%，煮完的收缩40%，你硬把它拿出来，是不是就40%？可是如果泡在滚水里慢慢泡凉的时候，它有没有可能又要再收汁回去，收5%回去，要热浸，
热尽了再拿出来，它才会更嫩一点。所以有时候不要太急，这样懂意思吧？回到自己做实验，好不好？煮滚以后，拿一块立刻拿出来放凉，还有泡在里面放凉，你比看，冰块的更棒，可是比较麻烦一点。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哈。对，三分之一的水改成冰块，大颗的冰块，或者你把整个米锅子冷水放到冰库里先冻个十分钟再来煮也可以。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哈。假设米的水的温度都降下来了。我的电锅刚刚加热的时候是慢慢加、慢慢加、慢慢加热，对不对？这一段时间刚好在做熟成。如果我有冰块的话，我这个刚好是不是被冰块挡掉了？温度是不是就低了？等到这个电热丝开始这样加热的时候，是不是刚刚好冰块已经融化了？瞬间加热，是不是就等于阿嬷在烧饭的方法？这样懂意思吧？你懂原理以后，你自己回去试试看，你可以用冰块。也可以把整锅是水是冷的，放到冰箱里去冻个五分钟、十分钟，是不是可以？再来烧掉。好，自己玩这个游戏。我希望大家把厨房当作一个化学实验室，不要这么痛苦，烧了一辈子饭，只有一个标准方法烧，对，什么都不敢改，对不对？因为水多加一点，饭就糊掉了，吓得要死，对不对？被骂得要死。现在我已经跟你讲，我把这个窗口变大了，水可以加到 1.5 倍。就像我们刚才讲，这温度来讲都没有标准，我的手就是一个很标准的。因为手里面有没有蛋白质？我没有糖尿病，我这个手的话，如果超过65度，我的手会不会剧痛？绝对是剧痛，我一定会抽出来。所以不要给有糖尿病的病人去放洗澡水。为什么？他手没有这个感觉，对不对？会放过热，人会烫死。好，顺便我们讲一下哈，50度C 左右，其实我们讲说牛排熟成，人肉会不会熟成？如果你被烫伤的话，是不是要冲冷水？是不是要冲30分钟以上？就是要避免人排熟成。所以我有一次啊，烫伤被电烙铁烫到，肉的香味都出来了。我拿了一个冰块，冰肉拿出来，我就来玩电脑。2分钟以后，我手受不了，太冰了，拿起来30秒再抓，这样来回我做了45分钟。因为我懂，我知道要做，把它做45分钟，我把它做彻底，3天就好了。烫了一个几乎一个洞，肉都黑掉了，香味都出来了，3天就好。但是一个礼拜以后，那个皮又掉了，但底下的皮完全长出来了。3天以后完全正常，但一个礼拜以后上面那层皮还是会掉，好吧？各位有机会的时候啊，如果被烫到，千万记得不要什么用酱油，不要什么冰面粉，不要用什么，反正就是要降温就对了，好不好？所有的讲法都是要降温，好不好？你只要能降温，就可以防止肌溶症。快速熟成就是对我们人类叫肌溶症。当老师的要注意哈，冬天的时候小朋友穿那个棉裤哈，不要处罚青蛙跳太厉害哈，它热传不出去的时候，万一得了肌溶症的话，老师的证照都会被吊销。为什么呢？我用泡汤来讲了，泡汤的水温是不是41度？超过41度你受不了的，你会受不了的。但是呢，长时间就受不了，短时间可以，短时间超过65你也受不了，对不对？超过65你蛋白质会变性，41度以上的话，久了你就会肌溶症，你也受不了。但是呢，我们在洗热蒸汽浴的时候，是不是可以到80度、90度？为什么？因为蒸汽的热传导很低很低，水的热传导很高很高。你丢到水里，如果是100度C 的话，你搞不好只有1秒钟你就挂了。但蒸汽里面100度C 会不会有问题？给你待1分钟也不会有事，好不好？我想大家都洗过蒸汽浴，应该知道。好，所以这个是自己要了解哈。我们学会这个食品，也要应用到医学上面去。不要说小 baby 有问题被烫伤了，你就很紧张的就冲到医院去了。对不起哈，路上这段时间已经熟成了，就 too late。记得在家里想办法给他降温，带着冰块的肉、冰的东西一起上医院可以。大面积不要哪都不要去，躺在浴缸里冲水，好不好？一定要做这个动作。千万要记得哈。好，我们来讲咸汤圆。客家咸汤圆在煮的时候，很多人是说把汤圆直接在咸的汤里面煮，那个汤圆缩掉了。为什么？水里面要是有盐的话，渗透压的关系，汤圆的水是会被吸出来。所以你应该是先在淡水里面煮，煮完以后再放在高汤里，这个汤圆就没问题。你们煮咸汤圆是不是这样煮？没错吧？
直接在高汤里煮就完了，啊，这个大家都做对了哈。那我举个绿豆汤的 case 好了。我读书的时候呢，有一次去露营，我说我想煮绿豆汤，可是呢有一个比我还臭屁，他说他绿豆汤烧的最好吃，他们全家都他烧，他最棒，所以大家说那他最棒就给他烧吧。我摸摸鼻子就不讲话了，但是我开始捣蛋，趁他们不注意啊，抓一把糖果丢进去了。结果呢，怎么煮也煮不烂，我那个朋友还不知道怎么办。我说刚才我不小心啊，自首无罪对不对？我说我刚才不小心掉了一把糖下去了，那把它处理啊。我说好啊，很简单，我表现一下对吧？我把水倒掉，通通倒掉，换一锅新的清水煮就好了。因为你的外面是糖水的时候，浓度比较浓的时候，绿豆里面的水是会被吸出来，绿豆是不是就砍瘦变更小，更小砸死就煮不烂了。原理跟我煮的是一样。好，我们来看美乃滋。各位吃美乃滋有没有发觉，美乃滋应该是黄色还是白色的？黄的白的都有对吧？自己做的大部分都黄的，买的大部分都白色的，是不是其中有诈？一定有问题吧对吧？我想我们自己在外面虽然很奸诈，吃奸诈哈，吃这些东西还是要了解哈。基本上美乃滋如果拿的不是蛋黄做的话，其实不应该叫蛋黄酱，就不是真正的美乃滋，就是这样，好不好？美乃滋要怎么做呢？我可以跟各位讲一个很简单的方法。假设拿一个宝特瓶哈，随便一个瓶子，里面放蛋黄进去，蛋黄放进去要干净蛋黄哦，也就是蛋先用热水烫过，烫过擦干净，是不是蛋上面才没有脏东西？把蛋打在碗里面，宝特瓶稍微挤一下，一吸那蛋黄就吸上来了。假设这个宝特瓶里面有一颗或两颗的蛋黄都可以，你加的油的量只能是蛋黄量的三分之一左右，加了以后充分的摇荡以后呢，再加油。在现在多少体积，再加三分之一，再充分的摇拌以后，再加三分之一，再加三分之一，这样加起来，经过大概五到八次左右，它的粘度突然变粘了，就美乃滋就做好了。我建议各位回家做做看，好不好？很简单，叫你们家的小朋友做嘛，你可以指导他做，对不对？那做一次以后，他才会感恩，哇，美乃滋这么累啊，他摇摇半天，摇是不是很手酸？但你说可不可以用碗来打呢？可以，筷子打也可以。但筷子打的时候，空气中是不是还有杂菌很多进去了？还有打的时候会不会讲话？口水是不是进去了？这个美乃滋是吃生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要注意一下哈，要注意一下。这个基本上就是每一次加的量是前面的混合液要少一点。好，大家可以试试看做好不好？我前一阵教一些小朋友做哈，大概100个小朋友几乎全做出来。为什么？油在我手上，他还没有摇好，我就不加油，是不是就可以控制啊？就是我知道什么地方我可以控制，对，它不好就继续摇嘛，摇到好为止嘛。然后，当然我们是四五个小朋友摇一个瓶子，这样就比较好。你一个人摇一个瓶子很辛苦的，一直摇就会偷懒，就不想摇，不想摇，因为摇的不够均匀的时候，甚至偷懒把油全部都加下去，全部油一次加下去，是不是就变油酱了？就反转了，会反转，好不好？我们要的是说，我们要蛋黄是连续酱，蛋黄是水水的，每一次加点油摇的时候。这个油就渗在小油珠，因为摇得很均匀，油珠是渗在蛋黄里面，然后每一次就加一点油，加点油，蛋黄整个液体的量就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当它撑不住的时候，粘度就会变得很黏很黏，美乃滋就做好了。但是你的舌头感觉全部是连续像是蛋黄，所以你吃起来就不会这么油腻。但是同样的配方，你一次加下去的话，它就变成什么呢？它就变成油醋的酱，啊，就变油油油的，很难吃就对了，啊。大家回去真的这个实验可以做，非常简单，好不好？家里都有宝特瓶，什么都有，可以玩一玩这个实验。这个是做纯料，对不对？你后面还可以加果糖，可以加醋，都可以加。等你做好以后再加，啊，做好以后再加就比较省事，好不好？就把那个标准的做出来。但是我要讲一下哈，外面做的味道很好吃，自己做的叫原味。看你喜欢吃原味还是吃外面加的乱七八糟的味道。外面加了很多稀奇古怪的，我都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啊！但我觉得哈，家里要是有美乃滋太多的时候哈，家里美乃滋太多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做呢？我们应该是说把它消耗掉，不要摆太久。但是怎么办呢？吃不完，干脆煎荷包蛋，因为美乃滋里面是不是很多油？一加温就变油了嘛，就煎荷包蛋，好不好？就很方便。我们基本上是要油分散在水里面去，
对不对？蛋黄是水水的，又是界面活性剂，所以可以这样做，好不好？你懂这个原理，真的要做一次，一辈子玩一次就懂了，好不好？懂的话，小朋友可以学到。沙拉油比较简单，比较容易做成，你也可以加橄榄油，稍微难一点。越不饱和的油越容易做成，啊。看看你们美乃滋有几，但是多的美乃滋，我建议你吃不完不要摆太久，好不好？因为美乃滋生的，对不对？不能摆太久，真的不行了、啊、就煎荷包蛋就好，或炒菜把它炒掉就好。一加温就等于是油，它里面的配方里面大概90%是油，10%是蛋黄。好，美乃滋一定要用蛋黄，所以叫蛋黄酱。这里有参考配方，各位可以抄起来，好不好？这一颗蛋，你也可以用两颗蛋来做。啊，宝特瓶如果600cc 的话，用两颗蛋来做比较适合。啊，可以用两颗蛋来做。醋跟果糖可以最后，盐巴都可以最后放。那有人问我说，可不可以先放？当然可以，你要先放也可以，好吧？我都是最后放，好吧？都最后放，你要先放也可以，因为前面那几样东西都不是水溶性的，跟蛋黄都可以融在一起，也可以，好吧？都可以，你们可以自己去练习一下。来，我们再看一遍哈，新鲜鸡蛋洗净以后，拿滚水浸泡个约一分钟，把表面的鸡粪要把它溶出来一点点，还有呢，洗干净。还要把那个沙门氏杆菌要杀掉，弄完以后擦干，把蛋打在碗里面，空的保特瓶压一下，手一放，是不是蛋黄就吸上来了？吸上来以后可以做两次都没问题，好不好？把蛋黄再挤一次，再吸一次也可以，吸两颗也可以啊。然后就每一次加蛋黄量约1/3的油，就这样重复做就可以。好了以后，最后加上果糖，加上醋，加盐，摇匀就好了。你如果想做油醋酱的话，同样的比例，你就直接通通加进去，一次摇一摇就是油醋酱，那就做不了沙拉酱，就是油很多，油的比例大概10倍嘛，差不多10倍，好不好？油跟沙，油的跟那个蛋黄比大概10:1左右，好，直接摇。好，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要滚水烫一下。如果蛋上面有沙门氏杆菌，你没有烫，你打在碗里，你吸到保特瓶里面，是不是在养菌？我刚刚讲，8个小时有没有可能变100万倍？是不是吃了会肚子不好？啊，所以要弄得很干净。那这样蛋白会不会熟掉一点？会。我若烫一分钟，蛋白是不是有一些会熟了？无所谓啊，我只要蛋黄嘛，对不对？我为了安全很重要，牺牲一点点没有关系，好不好？就像我们现在如果要健康的话，少吃一点点是不是会更健康？多吃反而会不健康。我们现在生病哈，绝大部分是因为吃太多排不掉，所以身上有很多过敏。好，因为排不出去脏东西就会过敏嘛，然后身上也有臭味，非常容易哈，这个成功率非常高。真的有问题，你油若加太快怎么办？再补一颗蛋黄进去啊，蛋黄可以把它救回来，因为你是要界面活性剂嘛，对不对？就把它救回来。真的救不回来的话，你就干脆把它煎掉，再换一个新的再做。这个成功率非常高，其实啊，只要你前面加油加的速度慢一点就好，啊，前面一定要很小心。好，我们来看冲菜。各位有吃过冲菜吗？冲菜是什么呢？就是说芥菜里面有芥花油，芥花油以前提炼出来是在打战的时候可以用的，把那个毒气可以害人家的啊，叫芥花油，就芥子气，听过吧？冲菜的意思就是说，我让这个菜生气了，他把它藏在里面的芥花子气放出来毒我就对了。我要让他把那个气放出来毒我，怎么让他生气呢？我把这个芥菜洗干净晾干以后呢，想办法给它加热，不要给它过65°C。过65°C是不是酵素都失掉活性了？我就是给他生气了，热一下以后呢，他把气放出来就会害我了。你也就是说，给他热一下，再闷一下子，让气可以慢慢出来，过个3个小时以后就出来。我做的方法啊，跟人家都不一样。我甚至拿微波炉来做，我把芥菜洗干净以后放在一个瓶子里面呢，啊，稍微盖一下，我就到微波炉去打个10秒，每一次10秒，10秒，10秒，因为我避免它温度上升太快。哎，差不多觉得温了。
盖子锁紧一点，就放了。三个小时以后就芥菜，够简单的吧？这全世界最简单做芥菜方法。当然，你也可以把芥菜到锅子去爆炒一下，但不能炒透哈，干锅去炒，稍微炒一下，它是不是就等于说表面热了刺激一下了？可是没有炒透，是不是还有生命？它就会放出它的芥花籽油出来，然后你放在锅子里焖的，那里面芥菜味道就出来了。回家做看，很简单。我觉得啊，懂了材料学以后啊，你去做，因为你有方向。就像我跟你讲的，打靶已经三次告诉你，你第四次就算你打歪一点，你也知道，哎，我知道怎么调整，把它调一调，第五枪就把它打中。我觉得我们学东西真的应该这样做，而不是说人家告诉我，汽车我去考驾照要几度的时候就打过去啊，永远是靠这样死背，没有用。你应该知道说怎么样调整车子，而不是说死背的，看到哪一个桩打三圈，看到另外一个桩打两圈，车就倒进去了，倒完就不敢开车。有没有现象？我看过很多人拿了驾照不敢开车，就是因为当初考驾照是这样考出来的，有死背公式哈，看到哪一个柱子都打几圈，看到另外柱子再打几圈就倒车进去了，很美丽很完美就进去了，就我不敢开车啊，没有用。对，你们就懂这个原理哈，你把这个冲菜原理搞懂以后，是不是就很简单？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我们还可以加，等一下讲一个那个温泉蛋跟溏心蛋都可以，啊，为什么呢？蛋白哈在80度 C 以上慢慢慢慢会结块，蛋黄在65度 C 以上会慢慢慢慢结块。所以今天我的水温如果控制在75度 C 的话，蛋黄是不是会结块？蛋白不会结块，这叫什么蛋？这叫温泉蛋。如果我从外面去煮，大火去煮，还没有煮透的话，刚开始煮是不是100度？煮进去，蛋白是不是结块了？还没有煮到里面去，那蛋黄还是生的，所以我早点拿起来，是不是就溏心蛋？这样就懂意思了吧？很简单的一个做法哈。假设把一张 A4 的纸，这个纸对折两次，这样一折一次，再折一次，餐巾纸，蘸点水，放在大同电锅的外锅。放进去，这个按下去大概8分钟就会跳起来，你就在上面放2颗室温蛋。跳起来的时候，因为这8分钟的时候温度是不是进去？是不是超过100度？超过100度进去，所以蛋白是不是都熟了？我刚才讲蛋白超过80度 C 的时候，慢慢就会结块，对不对？所以因为有8分钟，所以蛋白是不是都熟了？可是温度没有达到里面，所以里面还是溏心蛋。但是你要是能够再等5分钟，就5分熟的溏心蛋，里面溏心也会熟。你再等10分钟的话，全熟。所以是不是很简单？大同电锅，你看家庭主妇可以把这两件事拿回来啊，烧饭拿过来做，煮这个溏心蛋可以拿过来做，这两个是100%成功的最简单的事啊。懂理论你就可以越做越好。好，同样的，我们刚才讲，刚才盐巴，水里有盐巴的话，它很快就会结块。没有盐巴，1分钟左右都一直在流出来，有没有？蛋白会流出来。煮白煮蛋的时候，有没有？好，我刚才讲80度 C 以上，它会慢慢结块，有盐巴快速结块。好，所以你懂这个原理哈，我说的都写很清楚哈，就是65度 C 是蛋黄，它开始会慢慢结块；80度 C 蛋白开始会结块。所以你就利用这两个温度，泡温泉的地方是不是大概都70-80度？刚好介于这温度中间，对不对？如果是70度的话，是不是蛋黄久了会结块？蛋白永远不会结块，因为温度没到，温度要80度 C 以上才慢慢结块。好，所以你看温泉蛋也会做了，溏心蛋是不是也会做？回家试试看好不好？你懂这个原理以后，你方向会了，就像我给你地图了，你有方向到的时候，要你去高雄去基隆，你是不是都很容易去找，找地点就可以找。如果你又不懂语言，又没有方向，什么都没有，只靠 GPS， 有没有可能掉到海里？ GPS 说到海你就到海里去了，晚上的时候你根本不管，你就相信，不要太相信人家的经验，要相信自己的直觉重要，好不好？有点科学根据就比较不会犯错。这个瓦萨比酱会做了吧？很容易吧，对吧？记得哈，到锅子去炒的时候一定要弄干哈，要晾干，因为瓦萨比上面有很多水的话，你炒它容不容易是不是就湿哒哒的会散热，对不对？
我就是要干的，就要刺激它一下，让它表面烫一下。来，我们讲另外一个好了。虾子如果不太深的话，把它眼睛剪掉，可不可以？真的是这样说。虾子如果不生小虾子的话，把眼睛剪掉。人类是不是真的很坏？或者用个黑布把它罩起来，它恐怖了，它以为它快没生命了，黑黑的，它就会生了。黑暗哈会让人会产生恐惧。最近有人做拿老鼠做实验哈，在一个小的盆子里面，一个做开灯的，一个没有开灯，让老鼠在里面游泳，老鼠爬不出来就对了。结果呢，有灯的老鼠活了36个小时，它一直游泳，它不会沉下去。老鼠生命力很强的，没有灯的呢，30分钟沉下去了。所以你可以看出来，这个实验就代表说，我们在做东西的虾子把它剪掉，或者一些木瓜树砍它一下，我们人类真的很坏哈。他们说啊，有老虎的地方可能就没有动物，别的动物会被吃掉；有羊的地方，草会被吃掉；有人的地方，是不是两个都会被吃掉？人的荤的也吃，素的也吃啊，对不对？就是人实在太厉害了，所以我们人是其实是造成社会很大很大的问题，包括我们用了塑胶瓶以后。是不是到处乱丢？金鱼会不会因你而死？是不是有可能？所以我们开始要重复使用一些东西，好不好？大家要开始惜福。我们家继续乱扔东西的话，等这些动物死光的时候，就是我们要死。为什么？鲨鱼如果死掉太多的话，有没有可能海蜇皮会很多？水母是不是很多？鲨鱼是不是吃水母？结果水母就开始出来咬我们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本来是平衡的。我们如果让某一些动物死掉，比如老虎死掉以后呢，那个羊是不是就开始很多了？羊很多是不是把草就吃光了？那动物变草的话，我们人类没有树林，那是不是就出问题了？这个都是一些动植物的平衡，我们要小心一点，好不好？不要去破坏太厉害。顺便来讲一个冲菜哈，冲菜用炒的，大火去炒的比较不辣，用小火去炒的。或者做着冲菜包子很辣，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哈。冲菜它还是里面有一些命在里面，生命还在里面的，所以你如果去蒸的话，蒸的话温度是不是很慢慢进去，它还会放更多出来，所以那会很辣。但是如果大火爆炒一下，是不是冲菜在里面一下就挂掉了？等于就那个酵素是不是就失掉活性了？它就没有办法再放东西出来，就比较不辣。所以各位在吃冲菜的时候，你自己可以玩游戏，就是说，如果我要很辣的时候，我就小火慢慢炒；如果我要不辣的话，用大火爆炒，好不好就可以了。所以有的人在做包子的时候，会把冲菜呢馅子做好以后呢，雪菜包子就等于是冲菜，对不对？雪菜他去拿大火先爆炒一遍以后，再去做包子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不然的话，直接做有些客人可能受不了，说老板，这个雪菜包子怎么这么辣，这么冲？我不想吃，类似这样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下一个鹰嘴豆。鹰嘴豆其实就是雪莲子，埃及人哈拿这个豆子哈来补充他们的蛋白质。那为什么叫鹰嘴豆？因为它形状像鹰嘴豆，哦，豆子一端很像。有机会我建议你们去买一点鹰嘴豆，很便宜哈，一斤大概50块钱左右。泡水换水以后，这个豆子再去把它蒸熟或者煮熟，再加一点高汤，非常好吃，吃起来有口感像肉一样，啊，也是减肥的圣品。如果你在家里烧了一些这个鹰嘴豆的话，黄豆也可以哈，鹰嘴豆是更好，啊，它蛋白质更高。但豆类里面蛋白质最高大概就鹰嘴豆，啊，埃及人就吃这个哈，那。印度、巴基斯坦都有啊，鹰嘴豆可以帮忙减重。嘴巴吃一点点，然后呢，你就比较胃口会少吃太多，好，不会吃太多，就比较容易减肥啊。鹰嘴豆很容易做，好不好？你可以煮的，也可以用蒸的。蒸的话一定要泡水泡久一点，好。我刚才有讲，另外要泡水换水，这很重要。我稍微解释一下哈。最近我看到有一些打豆浆机哈。号称是不用换水，直接把它打滚了哈，请各位注意一下，这个是危险的哈。为什么呢？如果你吃素，要吃很多的豆类，要补充蛋白质，吃很多豆类的时候，如果你又没有泡水换水的时候，它
它有生物碱，那个生物碱累积的话，你身上会出怪病。好，这个是为什么发生呢？苏俄有两个村庄哈，住了很多人，住在河边的，他们习惯要省火，会把大包的豆类泡在水里一个晚上，冲水，第二天再烧，这样比较省火。但是相对的，它的生物碱保护的地方溶掉了。另外一个住山边没有水，就第二天就硬煮就对了。结果经过一段时间以后，靠山边人都得了很多怪病。哦，后来科学家研究才知道啊，豆科的都有生物碱，我们要想办法把它拿掉。如果不拿掉，很容易造成过敏源。比如说咖啡豆、辣椒素、辣椒的辣椒素，是不是都算生物碱？刚好我们喜欢这两样。但是如果说你的咖啡豆里面有一些生物碱在里面，你吃了吃多了以后，身上累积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晚上再喝的时候会不会睡不着觉？有没有喝咖啡喝到晚上就不敢喝了，喝了就睡不着觉了？再严重一点，下午就不能喝了。我有一次下午在开会的时候，六个人开会，六杯咖啡都堆到中间来，我穷把喝光。他们说都不能喝，他们不能喝咖啡，只能喝白开水。平常重度喝咖啡，因为他们喝重度烘焙更糟糕，甚至手会抖，对不对？我平常没有喝，所以我的 quota 没有用掉。我说通给我喝，没事。好，也就是说哦，这些生物碱会造成有一些问题。所以如果各位在吃素，如果要吃很多豆科的东西的时候，请你注意，一定要泡水换水，泡水换水再去煮，好不好？这个很重要。如果你没有做到这个动作的话，你有一天会倒霉。我可以再举一个例子啊，我们的花生米，请问花生米算不算坚果？不算。Peanut， 中文英文叫 peanut， is not nuts。Peanut 不是 nuts， 为什么 ？Peanut 是荚果类，所谓荚果类就是豆科的，豆科是外面有个荚子。我们来看哈，坚果的话很安全，随便你吃，因为坚果的定义是外面有一层硬壳。有硬壳保护，它不需要用生物碱来下毒保护它的后代，因为生物碱也是资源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再看米好了，米的数量很多，也不需要下毒。刚好荚果类介于中间，它一个小夹子，它不下毒的话，它会被虫吃光光，一下吃光光。它为了保护后代，它有下毒，所以包括花生米也是一样。所以花生米是不是容易造成严重过敏？花生米现在叫长生果，对不对？如果你吃多的话，最好还是泡泡水，好不好？如果吃的少就算了，没有关系，好不好？如果你把豆科的当作主食的话，啊，植物蛋白质的话，你就要小心一点。蚕豆也是类似，啊，蚕豆也是类似，啊，哦，我顺便再讲一下哈，你讲蚕豆一个很好的问题，有的人吃蚕豆会严重过敏，对不对？欧洲吃花生米，每年常常要死二三十个人。各位有没有听过？很严重过敏，为什么呢？欧洲喜欢低温烘焙，所谓低温烘焙，他们是用烤箱烤。烤箱烤的时候，用蒸汽来弄的时候，它的传热是不是比较慢一点？我们中国人是不是用盐巴大火去爆炒，或者用水去煮，对不对？或者油去炸，是不是高温瞬间就上来了？这跟冲菜很像。如果你用烤箱去烤，我刚才讲过。泡汤的时候，水100度，你大概一秒钟就挂了。但是如果是蒸汽的话，你一分钟也不会挂。烤箱是一样的，它温度传的稍微慢一点。如果你烤箱温度定的不够高的时候，请问花生米升温的速度会不会很快？它是等于靠空气来传热，对不对？它很慢，所以升温升的慢就等于低温烘焙。它有没有可能在低温烘焙的时候，它产生病变一点？它要抵抗啊。它是不是抵抗会死掉了？它是不是抵抗？它抵抗它的生物碱的那个量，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冲在的油放出来一样，它会变，会更强。啊，各位可以去慢慢去注意这些事情啊。蚕豆酥有一个未证实的理论就是这样，因为蚕豆要切一刀，然后小火一直爆爆，然后最后开大火把它爆开，上面裂开，那一段时间是不是在温油？温油的话，它的生物碱就开始强壮一点。所以我们身上会产生过敏源，很多都是因为它这些就像芥花子冲在这种东西，如果你给它的温度对的话，它的量可能会变增加，增加的时候有一些人会过敏源受不了，它就会爆病。所以现在飞机上各位有没有注意到
花生米很多飞机是不准吃花生米的，不准带花生米，不准吃花生米。为什么？旁边人要是花生米过敏源的话，他闻到你的味道，他可能就会死。他如果快死了，飞机要不要紧急折回来？飞机要折回来要不要50万？谁出这个钱？所以不是开玩笑哈。上飞机如果人家说不准吃花生米，你千万不要坚持，坚持搞不好你赔个10万块都可能。吃一把花生米赔10万，你只能说活该倒霉。所以下次有人送你低温烘焙的花生，请注意一下，好不好？要吃的时候小心一点，因为你并不知道你是不是这么过敏，反应很激烈，好不好？跟蚕豆是一样道理。好，泡水，啊，换水哈，泡水换水，啊，锅里加一点盐，用小火炖软就可以吃到了，很简单。好，我这边漏掉换水哈，要泡水还要换水，豆科的一定要换水。如果你夏天的话哈，泡你放一点盐泡整个晚上没问题。如果你不放盐巴会馊掉，豆壳都很容易馊掉，放盐巴就没问题。那你可以如果放冰箱冷藏，就整个晚上泡没问题。我想这个泡几个钟头，你可以自己去试一下，很容易，好不好？你不泡直接硬煮，就是多花时间就对了。来，鹰嘴豆，各位看一下，这个还没有煮之前像这样，煮好以后。撒一点梅纳酱油就很好吃了，非常好吃，好不好？记得啊，梅纳酱油我刚才有讲怎么做，对不对？我书上里面还有更详细一点，要小心一点哈。很多人我在做梅纳酱油，教了他们做，做了4次以后才会成功，就像我打靶一样，不是火忘了关，就是锅盖没盖，就是酱油加到锅边去了。酱油要加在哪里？中间还是锅边？中间。那加的时候锅盖，到时候再找锅盖来得及来不及？来不及了，马上跑了，油溅了满地了，马上跑。其实我觉得是这样哈，我们就平均吃毒素，平均吃油，平均吃什么？为什么我说平均吃毒素呢？所有的食物是不是都有点毒素？量不大没有关系，不用紧张，好不好？我觉得我们真的不要惊恐，我们人类是可以应付的，我们人可以活到现在是可以应付这些什么穿烫的啊、杀青的啊、梅纳胶囊都可以，还有食物里面有一些生物碱都可以，但是不能吃多。咖啡要是你以前像我们以前一年喝个2-3杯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现在因为经济景气，你天天喝个3杯，当然会出问题啊，对不对？黄豆每天吃一大包也容易出问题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要注意一下就好，啊，不用太紧张。各位如果有兴趣哈，打一个牛津大学打花生米，你可以找出他们的报告，它上面写得很清楚。我的网站上我最近也有贴一篇，到网上去找也可以，好不好？好，我的网上也有贴，他只讲了一句话。中国老祖宗很聪明，用高温瞬间就没事。低温我也把那个热传导都写出来了，好不好？因为科学角度我要写出来，就告诉大家，因为烤箱在烤的时候热传导很差，所以就等于是低温烘焙。好，所以烤箱去烤的时候虽然方便，可是也有危险，有风险。我以前买这个屏东的万南的万丹的那个红豆，我这里面有教各位怎么样煮这个。糖蜜的那个日本红豆，蜜红豆很简单，照比例下去煮，用快锅煮就好了。万丹的没问题，我煮得很好。后来有朋友送我一个他们自己种的小颗一点绿豆，比较野生的绿豆，不红豆。我也没有泡水，我懒得，因为偶尔煮一次没关系嘛。我就照的比例哈，就是1:2的比例，1杯的糖，2杯的豆子，8杯的水，就直接放到快锅去煮了。煮滚了，响了以后，50分钟以后打开拿起来吃。被我老哥放炮了，我老哥说你今天煮的这个豆子有一股涩味，碱性的苦味。他一讲我就懂了啊，糟糕了，这个豆子因为人家是自己种的豆子，特别的豆子。我说好，好，我来处理，我来处理，再煮一锅，把它泡水再煮。我老哥说嗯，这样才对。但是万丹的不会有问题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万丹的怎么煮都没问题，啊，但我确实拿到豆，所以你问我在讲，事实上每一种豆子都不一样，好不好？可以的话，干脆都泡水会比较好。不然你会有时候有味道，有时候没味道。好，鹰嘴豆可以用不同的吃法，可以做成豆泥，好，也可以来炖肉，也可以做沙拉，都可以，好不好？很多种方式都可以，哈，非常容易，哈，查一下，果糖可不可以加入热饮 ？7 Eleven 的热咖啡会不会用果糖？各位知不知道？答案是不会。老板很聪明，他不会这么笨，因为果糖在高温的时候会不甜。有没有发觉水果冰过以后特别甜，越冰越甜，所以果糖在低温的时候糖度会高，可以省钱，
在高温的话会浪费钱，要加两倍的糖，所以老板都知道。好，这有一个曲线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看这个曲线。果糖在高温的时候，在零度左右的甜度是 1.5， 到了50度 C 的时候只有 0.7 左右，降一半。所以水果是不是越冰越甜？其他的糖问题不大，好不好？所以各位注意一下，果糖千万不要加在热饮里面，你会造成你变胖，因为不甜你会一直加嘛，对不对？会变胖，而且浪费钱。所以各位 ，Seven 里面有很多食品材料学，你们应该偶尔注意一下，好不好 ？Seven 的咖啡，热咖啡一定是加砂糖，冷咖啡有可能加果糖，啊。下面都有来源，好不好？各位有兴趣可以去查一下，外国人家数据都做出来，这个都不是机密，大家都有，好不好？有点甜要放点盐，所有台湾的冰淇淋啊、饼干什么里面都加盐，为什么呢？味觉哈、如果会导电的话，它会比较敏感一点点。纯水不导电，纯糖水不导电，盐水导电，啊，所以盐水是可以让我们的味觉放大器。怎么讲呢？鸡汤里面放盐巴是不是会比较甘醇？如果西瓜放点盐巴，表面是不是甜一点？就是说是味觉的放大器，好不好？碰糖，碰糖就是说我让糖去熬到粘稠以后，粘稠以后降一点温度，火要关掉，降一点温度，放小苏打进去。小苏打因为碰到100度 C 的糖，热的糖，它会产生二氧化碳，它就碰起来，很容易做，好不好？大家可以自己玩一下这种食品科学，各位大家都可以再玩一玩。如果你们有兴趣想要详细的手册，可以跟我要，好不好？我在李远哲基金会都有教小朋友，我都有档案，都有现成档案。你们要就直接写在 Facebook 上跟我要，好不好？这样就比较方便。小苏打在100度 C 左右，它会变成二氧化碳出来，糖就膨起来了。好，这很简单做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哈，焦糖怎么做呢？一个马克杯，撒几滴水下去，几滴就够了。然后放在微波炉里面，大概40秒左右，你可以控制哈。这个可能40秒以后再加个15秒才会这个颜色，40秒应该颜色比较淡一点，比较没那么香，所以这个你可以自己控制，好不好？大概第一次大概40秒，第二次用20秒或者10秒，后面的时间要减少，啊，它也不会扑出来，各位看一下，它不会扑出来。你如果怕扑出来，第一次底下垫个盘子，然后把这个糖倒在坚果上面，它就变坚果，是不是就变坚果糖了？啊，你这个微波炉也可以做这个南瓜子。各位如果有兴趣，我书上都有教各位怎么做，好不好？放在微波炉就可以做，很容易。那如果做碰糖，就是右上角那个就碰糖，啊，很漂亮，很简单做。但我十次大概只能一次做到这么漂亮，我说实在不好做，因为这个太大。传统做是不是都小瓢羹做？我这个做起来像头脸那么大，不容易啊！你要做的刚刚好，就像盖桥梁，要盖到又漂亮又不是很结实。如果把桥梁全部做很扎实，全部都钢筋，是不是很贵？桥梁自己都太重都垮掉，对不对？所以好的房子会盖的话，是应该盖松松的，一两个柱就可以再盖起来了。我如果房子里面全部是梁柱，我当然不怕地震了。那柱的地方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最后一个盐炒花生。传统在盐炒花生的时候，大概要炒40分钟，而且因为温度怕高哈，不敢开太高，而且花生接触到锅底哈太热。盐炒花生几乎每一颗花生上面都有黑点，都是过焦。那你吃一把花生米是不是嘴巴会燥？是不是长痘子？虽然我们老祖宗很聪明，解决掉一个问题，另外又有一个问题，所以怎么办？我把它解决了。而且传统做花生米要40分钟，炒一斤花生米有没有炒过？要不要40分钟？差不多40分钟，我把它改20分钟。我的书上有写，我等一下很简单讲一下，好不好？详细书上都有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好不好？那我解20分钟，我在教学生的时候，学生说不可能，我说那没关系，今天你做，我在旁边看就好。21分钟做出来了，他没话讲，对吧？因为时间不熟，所以21分钟。等一下我再解释哈。我甚至做到盐炒花生5分钟做出来了，为什么？因为有科技，我用微波炉做，我很简单讲一下。那网络上我都有资讯，我书上都有，好不好？都可以看一下。为什么我20分钟可以做出来呢？传统花生米不是盐巴干的盐巴去炒，对不对？高温的话都会焦点，而且花生米是冷的，上不来，温度上不来，很慢。我直接一开始就拿一点浓盐水去煮，煮个三五分钟，花生米是热了。热了以后再加一些盐巴去，把它全部变成潮湿的盐巴。
我继续用大火十分钟把盐是不是可以炒干，同时花生米是不是就也熟了，但是我花生米前面到三五分钟就一下就到100度了，然后我跟着湿的盐巴大火继续炒，因为是湿的所以表面也不会有黑点，就不会有那个燥热点，然后后面再拿五分钟把它收汁收干，是不是就好了？二十分钟可以做出来，大家可以看，可以试试看，好不好？很容易。但是微波炉怎么做呢？我拿一把花生米，一小把，一小把放在一个碗里或者放在盘里都可以，水不要放太多，水的高度只能到花生米的70%，一点点，撒一点点盐巴，上面再盖一个碗或一个盘子，进微波炉强波打3.5分钟，你有机会一次就做出来。如果打开以后，如果花生米还不够脆，打开应该是有一颗皮爆开来了，然后有点黄黄就刚好了，等它凉了就可以吃了。如果你还不够脆，还有湿的，水放太多了，对不对？怎么办呢？上面的盖子拿掉，和匀以后再打30秒，不行的话再和一和，再30秒，一定成功，好不好？就这样可以做出来。但是懂材料学，你看，我可以把中国人做40分钟的花生米改成20分钟，再改成5分钟，这就是科学，好不好？你们可以实际做，做了有问题到网络上来放，好不好？都可以放，或问我，或者更详细的答案我都有。这样讲一下，大概知道吧？很容易做，好不好？很容易做。但是我讲一个笑话，上次有一家杂志社访问我，我叫他买花生米来，还好我包包里有生花生米。我跟他讲要做盐酥花生米，他给我买人家做好的花生米。我讲要生花生米，他给我买熟花生米。熟花生米就不能做了，对不对？但是还好我有带。我知道现在年轻人在这方面，你跟他讲生的熟了，他搞不清楚。讲一个笑话，这里面有讲番茄炒蛋。好，有一个妈妈就喜欢这番茄炒蛋，跟那个美国的小朋友讲说番茄炒蛋。他说啊，番茄要斜切一下，热水一烫，是皮就烫掉了，就没有讲很仔细了。然后跟着就蛋啊炒一炒啊，葱啊下去，盐巴下去，这很简单嘛。小孩有录音哦，小孩很贼哦，有录音哦。然后他妈妈说，为什么炒不出来？下面寄回来一看，结果呢，番茄后面没有把它切开，他有切小刀，皮是包下来，后面没切，整个番茄在里面炒。但是放录音带确实没讲，但是你真的要讲到这么仔细吗？有的时候是尝试，对不对？就会漏讲了嘛。好，这个花生米各位看到了，这是盐炒花生米，有时候还会有红色的。这边的花生米就这样做，很简单，把花生米放在碗里，一小把，放7成的水。不要腌过花生米，然后上面撒点盐巴，然后再盖一个盘子，盘子坐在上面哈，因为等一下嘣嘣嘣会跳，你翻的话有时候滑掉，对不对？就坐在上面，然后呢进微波炉强波3.5分钟，你有机会一次看到这个这样就好了，就没问题了，有一颗皮爆开就好了。为什么直接烤会出问题，一定要盖盘子呢？因为你盖的盘子里面是不是水汽？前面2分钟的时候绝对是水汽的，花生米都湿哒哒的弄熟了。后面1.5分钟左右，你会听到声音，那个气一直跑出来就好了。所以你如果你自己去做实验，把盘子拿掉，同样的条件做，3.5分钟一定焦掉。好，大概这样。